曾经人人畏惧的恶毒女配服毒自尽，睁开眼却重生回到了被毁掉的公爵府。面对恶毒继母的挑衅，她不再隐忍，当场撕开对方毒杀父亲的惊天阴谋。传闻中她是毁灭世界的恶毒女配，不仅背叛未婚夫，还被家族彻底除名。曾经人人畏惧的帝国皇女罗斯琳，如今却沦为了最底层的阶下囚。罗伯特冷笑着走上前，在他眼里，罗斯琳只是个等死的废人。他一把揪住罗斯琳的衣领，气急败坏的大吼：“我大发慈悲，娶你是你就该跪下感恩！”面对这番羞辱，罗斯琳却没有任何反应。从刺杀皇子到连环杀人，所有莫须有的罪名全扣在罗斯琳头上，他直接被判处了死刑。面对罗伯特的挑衅，罗斯琳冷冷地问他是谁，甚至故意叫错他的名字。他指着自己瞎掉的眼睛，毫不客气地嘲讽对方是指对年轻姑娘下手的下贱侏罗。听到罗斯琳的嘲讽，罗伯特彻底被激怒了，他气急败坏地大吼：“自己可是高贵的罗伯特男爵，一个将死的囚犯，凭什么敢羞辱他？”罗伯特直接拔出长剑，冰冷的剑锋直逼罗斯琳的喉咙，两人的冲突瞬间爆发。一道冰冷的声音突然打断了他，长剑被当场击碎，掉落一地。罗伯特的手腕被死死按住，疼得他当场惨叫起来。他抬头一看，整个人都吓傻了。来人竟然是帝国掌控者盖林侯爵。盖林冷冷地看着他：“你还没看明白吗？皇女不过是在利用你来送死罢了。”听到这句话，连旁边的罗斯琳都愣住了。盖林冷冷地警告罗伯特：“如果现在动手，上绞刑架的就会是你自己。”罗伯特吓得连滚带爬，狼狈逃跑。罗斯琳满是警惕地看着盖林，不明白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盖林却微笑着向他打招呼，调侃他漂亮的脸蛋变得一团糟。罗斯琳冷冷地打断他：“你是来同情我还是来嘲笑我的？”盖林却笑了笑：“我是来给你一个活命机会的。这个世界太无聊，我可不想让好戏这么快结束。”罗斯琳冷冷地质问盖林：“之前装作保护者让我安心，最后却亲自把我送进这大牢。当初罗斯琳被陷害，四处逃亡，在最绝望时是盖林收留了他，还成为了他的监护人。可谁能想到，这男人从一开始就在骗他，这种背叛的打击简直是毁灭性的。”然而盖林却突然问他：“你信不信平行世界？世界会因为不同的选择分裂出无数条路？不过提出这个想法的人早就被烧死了。”罗斯琳不耐烦地打断他：“你特意跑来大牢说这些废话，想干嘛？”盖林笑着反问他：“难道你就没有后悔过吗？如果当初做出不同的选择，事情会不会完全不一样？”盖林上前捏住他的下巴：“让你背着恶女的罪名死掉太可惜了，你到底想不想活下去？”话音未落，盖林突然脸色大变，罗斯琳当场吐出一大口鲜血。原来在被抓进来之前，罗斯琳就已经服下了剧毒，这种毒会让血液无法凝固，疯狂喷涌。看着眼前震惊的盖林，罗斯琳笑着表示：“就算你再怎么算无一策，也终究有算漏的时候，这一局终究是我赢了。”在生命的最后时刻，罗斯琳看着满地的鲜血，轻声说道：“其实和你在一起的时光，我确实感到过一丝快乐。至于你问我想不想活下去，罗斯琳看着窗外的阳光，给出了最后的答案，那就是不想。”说完最后一句话，罗斯琳彻底闭上了眼睛，停止了呼吸。看着到在血泊中的罗斯琳，盖林并没有表现出悲伤，反而觉得这个女人直到最后都让人意外。他看着渐渐消散的生命，笑着留下一句：“回见我的对手。”本以为服毒自尽后终于能彻底解脱，耳边却突然传来嘈杂的议论声。明明已经死透了，怎么可能听到声音？罗斯琳猛地睁开眼，发现自己竟然还活着。旁边的女仆赶紧大喊：“小姐醒了！”可站在一旁的继母卡梅尔却只觉得她又在装神弄鬼。听到这熟悉又刻薄的声音，罗斯琳整个人都懵了。说话的正是毁了他家族的继母卡，可这怎么可能？罗斯琳清清楚楚地记得自己很久以前就亲手杀了这个女人。更诡异的是，她身上没有任何伤痕，甚至回到了早已被毁掉的公爵府闺房。还没等他想明白怎么回事，卡梅尔就劈头盖脸的一顿臭骂，责怪他用自杀闹事丢尽了家族的脸。罗斯琳越听越觉得不对劲，自杀根本不是他的作风，他宁愿拿起剑去拼命。而且大家口中的罗斯琳，感觉和他根本就不是同一个人。他突然想起盖林曾问他信不信平行世界，原来那个混蛋早就知道这一切。看着还在床边喋喋不休的继母，罗斯琳直接冷冷地打断他：“闭嘴，吵得我头疼。”这一句话丢过去，卡梅尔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罗斯琳不仅没收敛，还嫌他像蚊子一样吵，直接下了逐客令。卡梅尔这下彻底急了，以前连大声说话都不敢的懦弱丫头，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嚣张？卡梅尔气急败坏的大吼：“你竟敢对母亲这么无礼！”罗斯琳冷笑一声，看着卡梅尔身上朴素的打扮，婚礼还没办，你现在顶多算个准继母。罗斯琳直接从床上站起来，逼近卡梅尔：“我不在乎你嫁进来，也不在乎你安插间谍偷窃机密，但你用慢性毒药毒死我父亲的阴谋，我已经全部知道了。”卡梅尔整个人都吓傻了，这秘密计划怎么会被罗斯琳知道？旁边的小女仆还想跳出来护主，指责罗斯琳太过分。罗斯琳根本不惯着她，直接动手教训：“我才是这个家唯一的公主，一个下人没资格在这指手画脚。”女仆疼得大声呼救，卡梅尔在一旁气得大吼：“你想干什么？”但罗斯琳根本没打算停手，这女仆显然没听懂自己刚才的警告。罗斯琳直接掐住女仆的脖子，冷笑：“谁要是敢来烦我，我就直接把对方送进地狱。”最后罗斯琳微笑着下了逐客令：“立刻滚出我的房间。”罗斯琳冷笑着发出警告：“要是再敢来打扰她，就直接把人送进地狱。”女仆被吓得魂飞魄散，哭着跪在地上求饶认错。罗斯琳根本懒得废话，直接命令卡梅尔带着蠢货滚蛋。卡梅尔气得脸色发青，却只能咬着牙给自己找台阶下，说罗斯琳是因为自杀受了刺激，
临走前，卡梅尔丢下狠话：今天这笔账绝对不会就这么算了。房门关上后，耳边终于清静了。罗斯林深深地松了一口气，眼前的麻烦虽然暂时解决，但更重要的问题还在后面。他必须尽快弄清楚，这里是不是盖林所说的平行世界。为了查明真相，他准备出门，可翻遍了衣柜，却发现只有一件礼服还能勉强入眼，其余的衣服全被剪成了烂布条。这显然是卡梅尔在暗中搞鬼。不过罗斯林根本不在乎，他慢条斯理地涂上口红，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冷笑：今天就先让那个女人再嚣张一会儿。镜子里的少女脸色病态苍白，状态甚至比她前世17岁时还要差，但时间紧迫，他只能先这样出门。一转眼3天过去了，罗斯林在暗中收集了大量情报，终于彻底弄清了现在的状况。这里确实是平行世界，时间回到了他死前的10年前，而现在的他只有17岁。虽然熟悉的人和事都还在，但很多细节却发生了改变。比如他在这个世界的处境，简直惨得让人难以置信。明明是高贵的公爵独生女，却只能穿着破旧的衣服，戴着廉价的劣质首饰，甚至连府里的下人都在背后嘲笑他。前世人人畏惧的公爵千金，如今却连仆人都敢瞧不起他。不过和前世当逃犯的日子相比，眼前的处境已经算很不错了。既然有幸重活一世，罗斯林的目标非常简单，那就是过上安稳平凡的生活。但在此之前，他得把眼前的垃圾一个个清理干净。这天晚上，罗斯林特意打扮了一番，准备去参加家族晚宴。结果刚走到门口，守门的男仆直接看傻了眼。男仆结结巴巴地开口询问：“您是罗斯林小姐吗？”罗斯林冷冷地反问回去：“有什么好惊讶的？我也是被邀请来参加晚宴的。”男仆慌得连话都说不利索，因为眼前的罗斯林和以前那个阴郁的土包子判若两人。男仆还在心里暗自嘀咕，罗斯林已经冷冷地命令他开门。沉重的大门被缓缓推开，原本喧闹的宴会厅瞬间安静下来。罗斯林优雅的迈步走入，微笑着向在座的众人打招呼。他的出现让所有人当场愣住。主位上坐着爷爷德文公爵，旁边是满脸震惊的叔叔埃吉斯，继母卡梅尔更是气急败坏，尖叫着质问他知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而他的亲生父亲切尔蒂则坐在一旁冷眼旁观。看着这些熟悉的面孔，罗斯林心里五味杂陈。在他的那个世界里，公爵府早在5年前就彻底覆灭，眼前的这些人也早就死光了。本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他们，可现在看着他们活生生的坐在面前，他心里竟然隐约有些高兴。罗斯林本打算今天宣布离开公爵府，不过看着这群人的嘴脸，他突然觉得多留几天看戏也不错。果不其然，卡梅尔立刻跳出来找茬，指着罗斯林的露肩礼服破口大骂，责怪他穿得太粗俗，根本没有贵族淑女的教养。面对卡梅尔的指责，罗斯林不仅没有生气，反而微笑着反问对方到底什么才叫粗俗。在罗斯林眼里，卡梅尔不过是想抢占主导权，只可惜这招对他根本没用。罗斯林直接当众揭穿了卡梅尔的底细，说他不仅害死了前夫，还强行霸占了伯爵府的家产，一个满手血腥的女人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谈教养？接着罗斯林毫不客气地嘲讽卡梅尔不过是靠收养和结婚上位的平民，而自己从出生起就是名正言顺的公爵孙女，只要有他罗斯林在一天，卡梅尔就别想在公爵府里撒野。这番话把卡梅尔气得浑身发抖，他慌忙转过头向主位上的公爵和切尔蒂求助。他哭哭啼啼地向大家告状，抱怨罗斯林实在是太不像话，自己为了这个家付出这么多，却还要受这种委屈。然而主位上的德文公爵根本不吃这套，他只是冷冷地丢下一句：“安静吃饭。”看着德文公爵那副冷酷的模样，罗斯林倒是一点也不意外，因为在他的记忆里，这位爷爷不管在哪个世界，都散发着反派特有的高贵气场。罗斯林优雅地切下一块肉放进嘴里，嚼了几下之后，他突然停住了动作，这味道简直是人间美味。罗斯林微笑着抬起头，主动向桌上的其他人搭话，说自己这盘肉实在太好吃，忍不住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接着他笑眯眯地看向切尔蒂和埃吉斯，问他们要不要也来尝一口。这突如其来的友好举动，反而让在场的人都有些摸不着头脑。面对罗斯林的邀请，叔叔埃吉斯倒是非常给面子，笑着表示既然是侄女第一次开口，那自己必须得尝尝。一旁的卡梅尔这下坐不住了，指着罗斯林大声指责，说他怎么能把吃剩的东西给长辈。接着又抱怨埃吉斯太纵容罗斯林。听到这话，埃吉斯的脸色一下子沉了下来，冷冷地警告卡梅尔，一个还没正式进门的外人，少在这里指手画脚。把卡梅尔对得不敢吭声后，埃吉斯又立刻换上一副笑脸，温柔地向罗斯林寻求认同。罗斯林也顺从地附和着。在这个世界里，这位叔叔虽然看起来有些轻浮，但对自家人是真护短，这变脸的速度和气场反差确实挺有意思。埃吉斯笑着接过食物，高高兴兴地尝了一口。看着眼前的埃吉斯，罗斯林不禁想起了前世的惨剧。那时候公爵和继承人相继离世，从未接受过继承人训练的埃吉斯不得不独自撑起整个家族。可即便他拼尽全力，公爵府最终还是走向了毁灭。收回思绪，埃吉斯已经把肉放进了嘴里，他笑着直夸美味，甚至还提议让大家都尝尝。还没等大家反应过来，埃吉斯就直接动手了。他先是强行把肉塞进切尔蒂嘴里，接着又盯上了主位上的德文公爵。公爵话还没说完，就被塞了满嘴的肉。尝到味道后，可把这位威严的公爵气坏了。他猛地抬起头怒吼：“到底是哪个混蛋想死？”面对暴怒的公爵，罗斯林直接把矛头指向了旁边的女仆，说：“就是他们一直在冷嘲热讽。”德文公爵根本不废话，直接下令把人清理掉，任凭女仆们
怎么哭喊求救，也根本没人理会。卡梅尔这下慌了，赶紧解释说女仆们只是对自己太忠心，才自作主张干了坏事。结果罗斯林顺杆爬，笑着提到了一个叫马克罗克萨的组织，说这忠诚度简直和他们一模一样。听到这个名字，德文公爵的脸色彻底变了，因为那是一个以国际象棋棋子为等级的神秘犯罪组织。在罗斯林的前世里，这个组织原本一直躲在暗处，但自从盯上公爵府的产业后，他们就开始疯狂扩张。他们把间谍送进各大贵族家里，偷机密、挖墙脚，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把好几个大家族彻底掏空。最难办的是，这帮人从小就被洗脑，忠诚度高的吓人。罗斯林一边摆弄着餐刀，一边笑眯眯地看向卡梅尔，直接抛出了最致命的问题。他问卡梅尔是不是该改口叫他马克罗克萨的主教大人。为了让卡梅尔彻底死心，罗斯林直接指出了证据，就藏在卡梅尔的脚后跟上，那里有组织专属的温度感应烙印。这下卡梅尔彻底慌了，他怎么也想不通这个秘密罗斯林到底是怎么知道的。眼看事情要败露，卡梅尔赶紧拉住切尔蒂，哭着表白说自己只爱他一个人，催促他赶紧帮自己说句话。切尔蒂捂着胸口非常难受，他主动向德文公爵提出要带卡梅尔先退场，这件事他会亲自调查。罗斯林在一旁冷眼旁观，一眼就看出切尔蒂不对劲，这胸口疼的反应明显是中了催眠术的迹象。于是罗斯林故意大声提醒说，那个组织派出来的间谍最擅长的就是催眠和篡改记忆。这句话一出，切尔蒂整个人都僵住了，无数被强行灌输的指令开始在脑海里疯狂刷屏，全都是让他除掉反对卡梅尔的家人。切尔蒂这才猛然醒悟，原来自己这么多年来一直都在被卡梅尔用催眠术操控着。切尔蒂的催眠被强行解除，卡梅尔这下彻底慌了神，他急忙站起身来，想强行把罗斯林拉走私下解决，但罗斯林根本不给他这个机会，直接让管家去检查卡梅尔的手腕。盖林出手，极快一把扣住了卡梅尔，挣扎间一根细针直接掉在了地上。这下人赃并获，周围的仆人们全都议论纷纷，卡梅尔的阴谋彻底败露。主位上的德文公爵彻底失去耐心，冷冷的下令把人拖下去。眼看事情彻底败露，卡梅尔直接撕下了伪装，他指着罗斯林破口大骂，质问罗斯林到底是怎么知道这个秘密的。看着卡梅尔气急败坏的样子，罗斯林只是优雅的端起酒杯，笑着问他是不是不打算再装了。这下卡梅尔彻底疯了，一边挣扎一边叫嚣着要亲手杀了罗斯林，但还没等他动手就被管家打晕了。主位上的德文公爵也失去了耐心，直接下令把人蒙上眼睛带走。卡梅尔的挣扎注定只是徒劳。至于罗斯林到底是怎么知道的，其实很简单，因为在他的前世，那个神秘组织也曾找过他，甚至还邀请他去当他们的女王。卡梅尔这个麻烦被解决后，罗斯林觉得是时候处理剩下的事情了，他主动向大家道歉，说打扰了大家用餐。叔叔埃吉斯听完哈哈大笑，直夸罗斯林干得漂亮，说自己早就看那个女人不顺眼了。罗斯林微笑着表示能帮上忙就好。接着罗斯林话锋一转，说趁着大家都在，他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宣布，那就是他打算尽快搬出公爵府。这话一出，旁边的切尔蒂整个人都僵住了。罗斯林倒是一脸平静，继续说自己名下没有任何资产，所以走的时候只想带走几件珠宝。就在这时，一直沉默的切尔蒂突然开口问，为什么要突然离开家？这下轮到罗斯林愣住了，因为在他的记忆里，2辈子加起来，他和这个父亲说话的次数都屈指可数。不过罗斯林很快就反应了过来，他看着切尔蒂，已经明白了这个男人在担心什么。罗斯林平静地表示自己会离开帝国，去一个没人认识的地方生活，这样就不会给家族抹黑了。听到这话，切尔蒂有些急了，他不明白像罗斯林这样虚弱的身体怎么会做出这种决定，而且他也知道罗斯林根本不信任他。看着切尔蒂紧张的样子，罗斯林只是微微一笑，说自己走之前会彻底除名，让他不用担心。其实在罗斯林心里，他对这个家并不是只有怨恨。虽然从小是个不受待见的私生女，但至少他们把她养大了。前世没能参加父亲的葬礼，也一直是他的遗憾。可他终究还是累了。小时候那个只能躺在病床上，眼巴巴盼着家人来看一眼的小女孩，早就等够了。他不想再抱有任何期待，也不想再失望了。现在的他只想找个安静的地方好好休息。罗斯林继续平静地宣布，自己会亲自去向皇室说明，解除与三皇子阿尔玛的婚约，把所有事情都处理妥当，不给家族添麻烦。听到这里，切尔蒂终于按捺不住了，他猛地站起身，甚至把椅子都带倒了，大声呵斥罗斯林不要再胡说八道。切尔蒂情绪非常激动，命令罗斯林立刻回房间吃药睡觉。他指责罗斯林不久前才闹出动静，让整个家族沦为笑柄，现在居然又来这一套。面对切尔蒂的暴怒，罗斯林却显得异常平静，只是静静地看着他。切尔蒂被他的冷淡刺痛，咬了咬牙，直接转身拂袖而去。看着切尔蒂离去的背影，坐在一旁的叔叔埃吉斯叹了口气，随后罗斯林也站起身准备离开。临走前，埃吉斯走到罗斯林身边，有些尴尬地安慰他说，切尔蒂刚才那副态度并不是因为讨厌他，而是因为他这个人性格孤僻，根本不会表达自己的感情。罗斯林听完只是微微一笑，他对埃吉斯改口称呼少爷，并感谢他的关心。这下轮到埃吉斯懵了，刚才还叫叔叔，怎么突然变得这么生分？罗斯林笑着解释，自己刚才只是为了气卡梅尔，才故意叫他叔叔的。说完，他便转身告辞离开。罗斯林走后，埃吉斯忍不住哈哈大笑，直呼没想到自己的侄女还有这样有趣的一面。主位上的德文公爵抽着雪茄，冷冷地骂了一句臭小子。
埃吉斯一边把玩着餐刀，一边笑着反问德文：“这有什么好生气的？”他说自己这副随性的性格完全是遗传自德文。如果仔细想想，这一切其实都是德文的错。德文公爵冷冷地看着他，指责埃吉斯把最小的切尔蒂宠坏了，才让他变成了现在这样阴郁的家伙。埃吉斯也不甘示弱，反驳说自己早就提醒过德文，把卡梅尔那个女人赶出去，但德文根本不听。真正毁了这个家的人其实是德文自己。这话直接激怒了德文公爵，他猛地一拍桌子，怒吼埃吉斯刚才说了什么。埃吉斯根本不带怕的，一边往外走一边摆摆手，让德文赶紧去阻止他唯一的孙女离家出走，顺便把这堆烂摊子收拾干净。看着埃吉斯离去的背影，德文公爵只能无奈地叹了口气。埃吉斯一边往外走一边在心里琢磨，自己不在家的这段时间，家里确实出了不少事。切尔蒂那小子笨手笨脚的，看来自己得找机会帮他一把。日子一连过了几天，罗斯林正在房间里收拾，女仆又抱着一大捧鲜花跑了进来，说这是切尔蒂少爷送来的。罗斯林拿过卡片一看，整个人都无语了。自从那天晚宴之后，切尔蒂就像变了个人似的，天天往他房间里送花，现在整个屋子都快被花给塞满了。最搞笑的是，卡片上还特意写着这花只是路过碰巧打折才买的。他觉得切尔蒂真没必要这样，如果是为了那天晚宴的事道歉，送这些随处可见的花也就算了，还非要嘴硬说是顺手捡来的。看着满屋子堆积的鲜花，罗斯林只觉得有些喘不过气来，他直接吩咐女仆把这些花全部扔掉，以后送来的也一律扔出去。女仆虽然有些惊讶，但还是老老实实的照办了。这时门外传来消息说马车已经准备好了，罗斯林便带着女仆准备出发。看着罗斯林一身黑色的礼服，旁边的女仆忍不住小声嘀咕：去皇宫怎么能穿黑色的衣服？这颜色一般只有葬礼上才会穿。另一个女仆赶紧拉住他，小声解释说，之前卡梅尔送来的那些破旧衣服已经被罗斯林下令全扔了，现在衣柜里只剩下这件黑色的。听到这里，女仆这才恍然大悟，不过旁边年长的女仆赶紧制止他们，警告他们别在背后议论主人，要是被罗斯林听到就麻烦了。毕竟卡梅尔的下场大家有目共睹，罗斯林现在可不是好惹的，要是做事不小心，随时可能步卡梅尔的后尘。看着罗斯林现在的气场，谁能想到他以前是个胆小鬼？这一次他主动来到了帝国皇宫，时隔多年再次回到这里，罗斯林心里很清楚，接下来要面对的是那位好久不见的三皇子阿尔玛。门一打开，阿尔玛立刻热情地迎了上来，直呼罗斯林的名字，看起来对他的到来期待已久。罗斯林客气地行了个礼，阿尔玛却有些无奈，明明答应过不用这么见外的。阿尔玛一脸关切，问起他前阵子身体不适的传闻。罗斯林顺势坐下，解释说自己已经好多了，还特意强调了自己未婚妻。阿尔玛听完松了一口气，罗斯林却话锋一转，说自己今天过来，其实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谈。看着罗斯林严肃的样子，阿尔玛虽然有些紧张，但还是温柔地示意他直说。结果罗斯林一开口就抛出了一个重磅炸弹，他语气平静地问，我们要不要把婚约给退了？听到退婚这两个字，阿尔玛整个人都慌了，他急切地追问罗斯林，是不是自己哪里做的不好，才让他有了这种想法。罗斯林却显得很平静，解释说这只是他个人的决定，并希望阿尔玛能帮忙引荐皇帝，他会亲自去解释清楚。阿尔玛突然上前一步，死死抓住了罗斯林的手，他大声拒绝了这个提议，只想知道罗斯林到底想要什么。看着眼前情绪激动的阿尔玛，他近乎哀求地询问原因，承诺不管有什么问题，他都会想办法解决。罗斯林看着眼前的男人，心里有些意外，他本以为阿尔玛性格温和，退婚只会让他有些难过，却没想到他的反应会这么激烈。毕竟两人现在并没有太多交集，但不可否认的是，他确实欠了阿尔玛一个天大的人情。看着眼前激动的阿尔玛，罗斯林想起了前世的惨剧，那时候阿尔玛为了保护他，最后落得个惨死的下场。重活一世，罗斯林只希望阿尔玛能遇到一个真正合适的人，平平安安的度过这一生，而他自己注定要走上一条充满危险的路，根本给不了阿尔玛想要的幸福。为了不重蹈覆辙，罗斯林决定狠下心来，哪怕现在会伤害到他。他突然冷笑了一声，语气变得异常冷酷，请殿下别表现得这么可怜，这只会让我觉得恶心。听到这话，阿尔玛整个人都僵住了。罗斯林顺势推开了他，说自己喜欢的是那种独立有主见，甚至带点野性的男人。阿尔玛和他的理想型差得太远，希望他能识趣的放手。这番话像一把刀子，直接扎在了阿尔玛的心上。他看着眼前的罗斯林，一时间根本无法接受这个事实。眼看阿尔玛还在犹豫，罗斯林直接下了最后通牒。他说，如果连引荐皇帝都办不到，那他们之间就没什么好谈的了。眼看罗斯林转身要走，阿尔玛这下彻底慌了，他急忙伸手拉住罗斯林的衣角，苦苦哀求他不要离开。为了留下罗斯林，阿尔玛最终还是妥协了。他低声承诺，只要是罗斯林想要的，他一定会想办法去安排。罗斯林客气地向他道谢，阿尔玛却有些失落地松开了手，自责地表示是自己能力不足才没能帮上忙。看着眼前失落的阿尔玛，罗斯林在心里默默叹了口气。他其实并不是讨厌阿尔玛，更不是觉得他不够好。在罗斯林的记忆里，前世当他陷入绝境，身边连一个可以信任的人都没有时，只有阿尔玛一直默默守在他身边，无论怎么赶都赶不走。可正因为这样，这一世他才必须和阿尔玛保持距离，只有彻底断了联系，才能保住他的性命。哪怕现在会让他痛苦，他也必须狠下心来。罗斯林不想再纠缠下去，冷冷地表示自己要先告辞了。说完便直接转身往外走。阿尔玛急忙追了上去，有些卑微地拉住他问，就算解除了婚约，难道他们连朋友都做不成了吗？
听到这话，罗斯林的语气更加冰冷。他说：“除非阿尔玛想毁了他的名誉，否则最好别说这种让人误会的话。”他再次重申自己要走了，态度决绝的让人害怕。眼看罗斯林越走越远，阿尔玛彻底慌了神。他在后面一边追一边解释，哀求罗斯林能停下脚步听他说完。就在两人拉扯的时候，走廊尽头突然传来一声轻浮的调侃。罗斯林心里暗骂倒霉，偏偏在这个时候碰到了他最不想见到的人。二皇子尤迪安拍着手走过来，语气里满是嘲讽，说他们俩简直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一个是连苍蝇都不敢打的窝囊废弟弟，另一个是阴沉又结巴的女人。阿尔玛在一旁有些紧张地喊了一声哥哥，不过尤迪安很快话锋一转，突然凑近罗斯林，伸手捏住他的下巴，调侃道：“一段时间不见，这位小姐倒是变得越来越迷人了。”眼看罗斯林被调戏，阿尔玛这下也顾不上害怕了，立刻上前挡在罗斯林身前，警告尤迪安放尊重点。这下轮到尤迪安不爽了，他冷冷地盯着阿尔玛，显然没料到这个平日里懦弱的弟弟今天居然敢跟他动手。尤迪安直接动了手，一巴掌狠狠甩在阿尔玛脸上。尤迪安揪住阿尔玛的衣领，质问他是不是因为未婚妻在场就敢跟自己的哥哥动手。接着又是一顿拳打脚踢，尤迪安一边动手一边叫嚣，说自己根本不在乎什么未婚妻，他做事向来随心所欲。他一脚踩在阿尔玛身上，警告他以后少顶嘴，老老实实听话就行。被打得很惨的阿尔玛咬紧牙关，挣扎着反驳说：“罗斯林小姐并不是尤迪安的。”尤迪安被这话彻底激怒，下手变得更狠了。阿尔玛用尽全身力气大喊，说罗斯林是他的人。尤迪安气急败坏地咬着牙，说今天非要弄死他不可。尤迪安下手越来越狠，威胁说要让阿尔玛在床上躺一阵子，好尝尝记性。被打得浑身是伤的阿尔玛却还在拼命大喊，让罗斯林趁现在赶紧逃跑。看着被打倒在地的阿尔玛，罗斯林心里暗骂他真是个傻瓜，都什么时候了，居然还在为别人着想。罗斯林终于看不下去了，冷冷的开口让尤迪安立刻住手。罗斯林直接走上前挡在了两人中间，尤迪安这下也愣住了，没想到罗斯林会突然插手。罗斯林没有理会尤迪安，而是主动伸手把倒在地上的阿尔玛扶了起来。阿尔玛有些受宠若惊，拉着罗斯林的手一时间有些语无伦次。罗斯林一边扶着他，一边平静地表示以后不用再帮他安排和皇帝见面了。阿尔玛顿时有些慌了，紧张地问是不是自己又做错了什么。罗斯林只是微微一笑，说自己只是想到了一个能更快见到皇帝的办法。罗斯林突然展颜一笑，这一下直接把阿尔玛给看呆了。罗斯林突然冲上前，狠狠一巴掌甩在尤迪安脸上，他要让尤迪安后悔动他的人。这一巴掌力道极大，把旁边的仆人们全都吓傻了。尤迪安捂着脸气急败坏，质问他是不是疯了，这可是以下犯上的重罪。罗斯林却显得异常强硬，冷冷地表示谁让尤迪安先招惹他的未婚夫。尤迪安气得大叫，强调自己可是高贵的皇室成员。罗斯林在一旁冷冷地提醒他，别忘了三皇子阿尔玛同样也是皇室。眼看周围的仆人们都在指指点点，尤迪安不仅没有收敛，反而开始大声嘲讽阿尔玛的出身，他甚至把罗斯林也扯了进来，讥笑他们两个都是私生子，简直是天生一对。面对这种恶毒的羞辱，罗斯林却突然笑了起来。还没等尤迪安反应过来，罗斯林直接抬手狠狠一巴掌抽在了他脸上。罗斯林一边优雅地拍着手，一边微笑着表示自己只是手滑，顺便嘲讽尤迪安是一只乱咬人的疯狗。这下尤迪安彻底气疯了，他抬起手做事就要对罗斯林动手，可罗斯林不仅没有躲闪，反而主动闭上了眼睛，就等着这一巴掌落下来，好把事情彻底闹大，让皇帝来收场。可谁能想到，预想中的疼痛并没有落下来，反而是阿尔玛的眼镜被打飞了。阿尔玛竟然冲了过来，用身体替他挡下了这一击，第一反应居然是问他有没有受伤。看着嘴角流血的阿尔玛，罗斯林心里五味杂陈，觉得这个男人真是傻得可以。而一旁的尤迪安不仅没有收敛，反而在一旁冷嘲热讽，指责他们是在演戏。就在这时，皇帝的使者突然赶到，尤迪安还以为是救兵来了，得意洋洋地等着看阿尔玛的笑话。可谁能想到，使者带回来的命令居然是让尤迪安自己闭门思过。这下尤迪安彻底破防了，他当场大吼大叫，指责罗斯林动手打人是弑君，甚至抱怨皇帝偏心，最后只能气急败坏地跺脚离开。看着尤迪安离去的背影，罗斯林只觉得好笑，这家伙发脾气简直比小孩子还难看。不过麻烦还没完，使者接着宣布皇帝要立刻召见。阿尔玛本以为是叫自己过去，可使者却说陛下要找的根本不是三皇子，原来皇帝这次要召见的人居然是罗斯林。一旁的阿尔玛顿时紧张起来，但罗斯林心里却很清楚，虽然今天折腾得够呛，但能直接面见皇帝，这笔买卖怎么看都不亏。于是罗斯林微微一笑，主动让使者在前面带路，他倒要看看这位帝国的最高统治者究竟在打什么主意。阿尔玛急忙想要跟上去，却被罗斯林直接拒绝。他让阿尔玛先去找医生处理伤口，免得这副狼狈样子丢了未婚夫的体面。阿尔玛有些不好意思，只能眼睁睁看着罗斯林离去。随着传令官的通报，罗斯林终于见到了帝国的掌权者皇帝塞维鲁。塞维鲁慵懒地靠在椅背上，审视着眼前这个女人，总觉得她和传闻中有些不太一样。罗斯林客套的俯身行礼，声称自己一切安好。塞维鲁却忍不住笑出了声，调侃这种客套话可不像他的风格。接着他便直奔主题，询问罗斯林今天在宫里闹事的原因。毕竟在他的印象里，罗斯林可不是个喜欢惹是生非的人。
罗斯林没有任何拐弯抹角，直接要求单独向皇帝汇报，他要和三皇子阿尔玛解除婚约。塞维鲁顿时来了兴趣，挥手示意周围的侍从全部退下。等殿内只剩下他们2人，塞维鲁直截了当的追问：“你真的想解除和阿尔玛的婚约？”罗斯林没有丝毫退缩，反而抛出了一个诱人的筹码：只要皇帝同意退婚，他就能帮忙解决帝国最棘手的2个麻烦。塞维鲁有些意外，示意他继续说下去。罗斯林不紧不慢的开口：“一个是北方边境的艰难谈判，另一个则是最近闹得人心惶惶的失踪案。”塞维鲁听完冷笑了一声，调侃连这种机密消息都能传到他耳朵里，看来这皇宫里的眼线还真是不少。罗斯林心里很清楚，这完全是一场豪赌，他不过是利用了前世的记忆，赌这个世界的走向不会发生改变。为了掩人耳目，罗斯林找了个借口，说自己是在最近的意外中意外觉醒了某种特殊能力。塞维鲁若有所思地看着他，试探他是否成了传说中的深渊觉醒者。罗斯林毫不犹豫地承认了，这种被称为深渊的神秘力量，通常只有在生死关头才会觉醒。罗斯林暗自庆幸自己之前的自杀尝试，正好成了最完美的借口。塞维鲁笑着鼓掌，直呼这真是个好消息。罗斯林也顺杆爬，说皇帝是他第一个分享秘密的人。塞维鲁哈哈大笑，调侃公爵父子要是知道了，肯定会觉得被冷落。不过塞维鲁很快收起笑容，好奇地追问：“你到底觉醒了什么能力？居然觉得能解决连我都搞不定的麻烦？”罗斯林不紧不慢地喝了口茶，纠正说：“不是皇帝解决不了，而是皇帝想用更安静和平的方式去解决。”塞维鲁有些好笑地反问：“自己为什么要这么做？”罗斯林放下茶杯，轻轻吐出2个字：“清醒。”听到这2个字，塞维鲁的笑容瞬间凝固了。他死死盯着罗斯林，随后意味深长地笑了起来，说自己本以为把这个计划藏得很好，没想到还是被他看穿了，这下可真是让他有些难办了。罗斯林心里很清楚，眼前这位看似温和的皇帝，其实是个极其危险的人物。人送外号小丑皇帝，总是躲在幕后看戏，但1年后他就会亲自拔剑，对贵族展开一场血腥大清洗，到时候大批贵族会被抄家灭族，连罗斯林的家族也无法幸免。罗斯林索性把话挑明，直言自家叔叔肯定在清洗名单上，但他希望皇帝能放过家族的直系血脉。塞维鲁听完有些好笑，反问他：先是要求退婚，现在又想保住家族，这笔买卖自己是不是亏大了？罗斯林却非常自信，解释说自己那个没用的叔叔其实还有利用价值，而且就算没有这门婚事，公爵府也绝对不会背叛皇室。塞维鲁最终松了口，表示只要罗斯林能把事情办妥，他就同意退婚。不过塞维鲁还是有些好奇，问他是不是真的很讨厌阿尔玛，毕竟阿尔玛长得英俊，在帝国里可是很受欢迎的。罗斯林却非常清醒，直言是阿尔玛太优秀了，自己根本配不上他。接着罗斯林提出要求，希望今天谈话的内容包括他觉醒能力的事，皇帝必须绝对保密。塞维鲁笑着一口答应。对于刚才2皇子动手的事，塞维鲁主动开口道歉，罗斯林却大度地表示不需要，反而顺杆爬想再跟皇帝要一个恩惠。谈完事情后，罗斯林独自走出大殿，这扇门一关，他整个人才彻底放松下来。跟这个深不可测的皇帝打交道，实在是太耗费精力了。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声音，问他和皇帝谈得怎么样。罗斯林吓了一跳，抬头一看，居然是阿尔玛。这家伙走路一点声音都没有，也不知道在门外等了多久。罗斯林有些意外地问：“殿下是一直在这里等我吗？”阿尔玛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说：“父亲刚才在找他，不过更重要的是他已经把伤口处理好了。”阿尔玛指着脸上的创可贴，小心翼翼地问：“自己现在这个样子，是不是终于不会再给他丢脸了？”罗斯林有些无奈地附和说：“确实处理得很好。”谁能想到阿尔玛突然凑了过来，问他要不要亲手检查一下，看看绷带有没有贴好。既然他都这么要求啊，罗斯林便伸手碰了碰他的脸颊。接着，罗斯林收起玩笑的表情，认真的警告阿尔玛，以后不要再挡在他面前保护他了。他坦白之前自己是故意挨打的。阿尔玛整个人都懵了，不解的追问为什么。罗斯林冷冷的解释，如果2皇子对他动手，那性质就完全变了，甚至可以被定性为对公爵府的公然宣战。阿尔玛有些失落，说可是他当时明明保护了自己。罗斯林却非常冷酷地打断他，直言以阿尔玛现在的实力，就算自己真的陷入困境，他也根本什么都做不了。罗斯林把话挑明，警告阿尔玛以后不要再为他出头了。说完他便准备离开。阿尔玛有些愧疚地在身后道歉，说因为自己脸上的伤都没办法送他出去，我们是不是还会再见面？罗斯林轻声答应了，并安慰他不需要道歉，没能送行纸是因为他自己的固执。说完便头也不回地走了。阿尔玛只能默默看着他离开，随后转身回了房间。罗斯林独自走在空旷的走廊上，本以为今天的事情已经结束了，谁能想到后面突然传来一阵拐杖声，一个男人拦住了他的去路，问他这么焦急是要去哪？拦住罗斯林去路的正是盖林，他微笑着说自己已经在这里等候多时了。另一边，阿尔玛回到了皇帝的寝宫，恭敬地向父亲塞维鲁问好。塞维鲁却有些冷淡，调侃说这些孩子们只有在有求于他的时候才会出现，平时根本见不到人。阿尔玛有些尴尬的陪笑，承诺以后会经常来尽孝。可塞维鲁根本不吃这一套，他直接把周围的侍从全部平退，冷冷地警告阿尔玛，现在没有外人，不用再继续演戏了。阿尔玛先是愣了一下，面对父亲的警告，阿尔玛还在继续装傻。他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说自己反应比较慢，实在听不懂父亲在说什么。
塞维鲁冷笑了一声，他直言自己今天根本没有召见他，他到底来干什么？阿尔玛有些迟疑地抓紧了窗帘，说自己确实有些事情想问。窗帘拉上后，阿尔玛脸上的笑容彻底消失了，逼问他刚才和罗斯林到底谈了些什么。塞维鲁道也坦然，直言自己只是警告了对方，让他以后少管闲事，而且别去参加接下来的帝国宴会，并且罗斯林主动提出要解除婚约，自己已经同意了。这话一出，阿尔玛刚要喝茶的动作直接僵住了，他有些难以置信地追问为什么。塞维鲁道是一脸轻松，解释说罗斯林开出了诱人的条件，所以他们之间已经达成了一笔交易。在塞维鲁眼里，现在的罗斯林可比阿尔玛有价值得多。阿尔玛沉下脸追问他到底拿什么当筹码。塞维鲁本来还想保密，但在阿尔玛的软磨硬泡下，还是把交易内容说了出来。罗斯林承诺要解决2件事，一个是棘手的边境谈判，另一个是神秘的失踪案。听到这里，阿尔玛也不得不承认，罗斯林确实和以前不一样了。以前的他胆小怕事，连对事都会慌张，现在居然有胆量和皇帝做交易。不过只要他能平安无事，阿尔玛倒也不打算插手。而塞维鲁也已经做好了安排，下个月罗斯林就将随代表团出发，前往局势动荡的卡鲁塔。听说罗斯林要去卡鲁塔，阿尔玛立刻坐不住了，主动提出自己也要跟着去。塞维鲁叹了口气，提醒他，要是他也跟着去，就要承担起领队的责任，这可不是闹着玩的。阿尔玛倒是一脸无所谓，直言自己对皇位根本没兴趣。塞维鲁忍不住调侃，一个没有野心的男人，可是一点魅力都没有。不过他很快泼了盆冷水，说阿尔玛想去也去不成，因为罗斯林早就选好了陪同的人选。阿尔玛有些意外，连忙追问是谁。塞维鲁慢悠悠地吐出一个名字，尤迪安。听到这个名字，阿尔玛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怎么也没想到，最后陪罗斯林去的居然会是他的哥哥。离开皇宫后，罗斯林直接来到了高档精品店，一进门就开始疯狂扫货，只要是看上的珠宝和礼服通通打包买下。这阵仗把店里的人都看傻了，老板普鲁伊尔更是数钱数到手软，连声道谢。这哪是什么胆小怕事的公爵小姐，分明就是个挥金如土的大金主。以前外界都传言罗斯林性格懦弱，连跟人说话都不敢抬头，可眼前的他不仅气场全开，眼光更是毒辣的吓人，看似是在随手乱挑，选出来的却全都是店里的镇店之宝。看来以前关于他的传闻全都是假的。谁能想到罗斯林不仅买下了整家店，身边居然还跟着盖林侯爵，这两人到底是什么关系？要知道这家精品店可不简单，平时只接待皇室成员，但面对罗斯林这种包场的超级大客户，老板普鲁伊尔也只能亲自出来陪笑脸。盖林不仅没有丝毫不满，反而主动发出邀请，请罗斯林去他的庄园做客，显然是想借机谈点大生意。罗斯林自然明白他的意图，当场就答应了下来。普鲁伊尔为了讨好这位大金主，还提出要额外送他一件礼服。罗斯林顺势夸赞了店里的品质，直言能开这种顶级精品店的人，消息肯定灵通得很。普鲁伊尔立刻会意，保证店里所有人的嘴都严得很，绝不会泄露贵客的任何隐私。有了这句话，罗斯林便放心的把东西全定了下来，让人直接送到公爵府。可到聊结账的时候，事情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一直坐在旁边的盖林直接掏出了一张空白支票，刷刷几笔签下了自己的大名。这下连普鲁伊尔都看傻了。这次消费一共是8亿多，可盖林在支票上居然直接写了整整10亿，剩下的钱全当是预付款，以后只要出了新款礼服，通通第一时间送到罗斯林手里。这金主爸爸一出手，普鲁伊尔当场乐开了花，连忙保证以后只要罗斯林一句话，不管什么时候，他们都会提供最顶级的上门服务。买完东西后，罗斯林和盖林准备离开，普鲁伊尔在后面恭敬的送行。走到门口时，罗斯林突然停下脚步，给普鲁伊尔留下了一个忠告，让他注意南方关于毒品的传闻，最好赶紧换个合作伙伴。普鲁伊尔整个人都懵了，还没等他问清楚，大门就已经关上了。上了马车后，盖林忍不住调侃，问他是不是打算改行当好人了，毕竟付了那么多预付款，要是这家店因为毒品丑闻倒闭了，确实会很麻烦。罗斯林微微一笑，说自己一直都很善良，这就是为什么我到现在还没有杀你。在前世的记忆里，正是盖林亲手把罗斯林推向了地狱，甚至逼得他不得不拔剑相向。回到现实中，盖林看着罗斯林，微笑着调侃，善良的人可不会随便杀人。罗斯林却冷冷的反驳，真正善良的人一旦信念崩溃，拔剑的时候才最不会犹豫。盖林听完不仅没有生气，反而笑着赞同了他的说法，随后邀请他上车边走边聊。可一上马车，盖林就抛出了一个极其致命的问题，他笑着问罗斯林，死的感觉到底怎么样？更让人没想到的是，罗斯林居然一脸平静的回答，挺清爽的，自己本想一死之，结果却被盖林带到了这个诡异的世界。盖林听完笑了笑，调侃这个世界确实奇怪，尤其是原本那个虚弱又结巴的罗斯林，跟眼前这个能说会道的他简直判若两人。罗斯林没有理会他的调侃，直言自己来到这里后做了一番调查，发现这个世界和他们原本的世界高度相似。接着罗斯林把话锋一转，说自己也顺便调查了盖林。罗斯林冷笑着指出，他们前世根本就是死对头，甚至恨不得亲手杀了对方，盖林绝不可能平白无故来帮他。罗斯林盯着盖林，质问他大老远跟过来，到底抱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看着盖林逐渐严肃的表情，罗斯林微微一笑，说自己
其实已经找到答案了。罗斯林直接戳破了真相，在这个世界里，侯爵夫人居然还活着，这才是盖琳跟过来的真正原因。罗斯林甚至怀疑盖琳是为了改变和侯爵夫人的关系，才不惜跨越世界。盖琳有些无奈的解释，自己根本没料到罗斯林也会跟过来。至于这具身体原本的主人，其实在他们占领之前就已经死去了。不过盖琳还是忍不住抱怨，自己前世可从没想过要杀他，没想到罗斯林对他误会这么深。罗斯林根本不信他的鬼话，反而抛出了一个更致命的疑问：盖琳的深渊能力明明只是追踪，他到底是怎么做到带着一个已经死掉的人一起穿越到这个平行世界的？盖琳一脸期待地看着罗斯林，催促他赶紧把心里的猜测说出来，毕竟他觉得罗斯林肯定已经看穿了什么。罗斯林却根本不买账，直接冷冷地拒绝了。这下盖琳可委屈了，抱怨自己刚刚才被敲诈了10亿，罗斯林居然连这点面子都不给。罗斯林却觉得这点钱根本不算什么，毕竟是盖琳擅自把他这个想死的人又强行拉回了人间。盖琳倒是一点也不生气，反而继续凑过去软磨硬泡，想让罗斯林说出来解解闷。罗斯林被他缠得没办法，终于松了口，准备说出自己的推论：你是不是和恶魔做了交易？听到这句话，盖琳脸上的笑容瞬间有些挂不住了。罗斯林接着分析，说自己死前曾见过一束绿色的火焰，而那正是恶魔的标志。这种创造平行世界甚至复活死人的逆天能力，根本不是盖琳原本的追踪能力能办到的。罗斯林断定盖琳根本不是什么觉醒者，而是借用了某种超越凡人的力量。盖琳听完笑了一声，觉得这不过是罗斯林的凭空猜测，毕竟他也亲眼见过自己使用力量。罗斯林却一针见血地指出，他有没有这股力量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这股力量到底是从哪来。面对罗斯林的步步紧逼，盖琳没有再反驳，反而露出了一个让人毛骨悚然的诡异笑容。他反问罗斯林觉得呢？没过几天，事情就彻底变了味。一场无聊的绯闻突然席卷了整个社交界，报纸上铺天盖地都是两人的八卦，不仅把他们一起逛街买衣服的事扒了出来，甚至还传出了各种危险的流言蜚语。这下可把精品店的店员吓坏了，赶紧跑来向罗斯林解释，生怕被误会是他们泄露了客人的隐私。罗斯林倒是一脸平静，直言自己根本没怀疑过他们，毕竟当时街上人多眼杂，从他和盖琳一起出门的那一刻起，他就料到会有这么一天了。罗斯林打发走了精品店的人，心里忍不住直叹气，这次为了报复盖琳，这出恶作剧似乎有点闹得太大了。他甚至能想象到阿尔玛听到这个消息时会有多么震惊。不过仔细想想，这其实也是个机会，正好可以借着这个丑闻顺理成章地把婚约给退了。而且现在最头疼的应该是盖琳，他正忙着和侯爵夫人搞好关系，肯定会自己想办法去平息谣言，根本用不着罗斯林操心。不过家里人还不知道这件事，为了避免引起什么误会，罗斯林决定还是得回去解释清楚。可当他推开餐厅大门，说自己回来的时候，餐桌上的气氛却有些不对劲。德文气得当场拍了桌子，质问罗斯林到底缺什么，居然跑去招惹有妇之夫。伊安在一旁摇着酒杯，不仅没帮忙劝架，反而幸灾乐祸地拱火，说他这完全是在玩火。伊安平时看着像个无赖，前世更是差点被帝国肃清，幸好罗斯林保下了他。如今卡梅尔已经被赶走，前世那些来不及挽回的悲剧，这一世绝不会再重演。面对德文的厉声质问，罗斯林连忙开口解释，说自己和盖琳根本不是那种关系。可他这一焦急，居然顺口直呼了盖琳的名字，这下可把切尔蒂给刺激到了。切尔蒂当场就炸了，质问他什么时候和对方这么亲密了。罗斯林赶紧改口叫盖琳侯爵，解释两人只是偶然认识的熟人。看到罗斯林和盖琳的绯闻，切尔蒂气得当场质问他为什么要跑去见那种人。面对切尔蒂突如其来的关心，罗斯林心里只觉得讽刺，明明以前对自己那么冷淡，现在怎么突然开始装起好父亲了？罗斯林冷冷地回应，自己绝没有做出败坏家风的事，而且他很有分寸，用不着别人来提醒。他甚至直接把话挑明，说切尔蒂最近送的那些花和信，不仅没有让他感动，反而只觉得是个负担。这话一出，切尔蒂整个人都愣住了。而罗斯林看着眼前的父亲，心里却想起了自己悲惨的童年。曾经他也渴望过得到父亲的拥抱，可最后换来的只有厌恶的眼神。说到底，他不过是个不光彩的私生女。无论是在原本的世界，还是在这个新世界，他的父亲都从来没有爱过他。面对冷漠的家人，罗斯林索性把话挑明，直言感谢父亲养大了他这个累赘，但也请父亲放心，他绝不会给家族添麻烦。听到女儿这番决绝的话，切尔蒂张了张嘴，想解释，却什么也说不出来。既然今天大家难得聚得这么齐，罗斯林也不打算再隐瞒，直接抛出了一个重磅炸。他当众宣布自己要解除和三皇子的婚约。这话一出，整张餐桌都安静了下来。德文更是震惊的不行，追问皇帝怎么可能会同意这种事。塞维鲁可不是什么善茬，那是一个为了达到目的可以在暗中蛰伏10年的可怕怪物。但既然交易已经达成，这门婚事就绝对没有再继续下去的可能。罗斯林却十分笃定，直言皇帝已经同意了，因为他们之间达成了一笔交易，只要他能搞定卡卢塔的他，并查清首都的失踪案，就能彻底换回自由身。接着罗斯林宣布自己很快就会动身前往卡卢塔，而且盖琳侯爵会作为护卫同行。至于去精品店消费，不过是让盖琳为之前的无理买单，顺便填补自己空荡荡的衣柜。听到衣柜是空的，叔叔埃吉斯顿时坐不住了，连忙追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罗斯林倒也坦然，直接揭开了家族的丑闻，直言卡梅尔早就把他的衣服珠宝洗劫一空，剩下的也全被剪碎了。听到这里，一旁的切尔蒂整个人都僵住了，心中的愧疚排山倒海般涌了上来。
埃吉斯气得当场拍了桌子，无法想象那个女人怎么敢做得这么绝。罗斯林却显得异常平静，直言这都是自己以前太软弱，一直保持沉默的错，没必要再为过去生气。以前的罗斯林以为不争不抢就是最好的反抗，毕竟在这个冷漠的家里，根本没人会站在他这边，示弱只会让自己显得更可怜。但现在的罗斯林已经死过一次，他绝不会再像以前那样逆来顺受。既然重活一世，他就要把想做的事做，绝不留任何遗憾。埃吉斯心里五味杂陈，总觉得他说话的语气冷漠的像是在讲别人的故事。罗斯林不想再多废话，起身后冷冷的丢下一句：“事情都交代完了。”便准备直接离开。就在这时，一直沉默的切尔蒂终于坐不住了，慌忙站起身想要叫住他。如果罗斯林这次真的走了，是不是意味着他们以后再也没有见面的机会了？他其实一直想靠近这个女儿，可他根本做不到，因为他一出生就觉醒了代表毁灭的剧毒力量。这股力量就像一个诅咒，让他刚出生就克死了母亲，后来又夺走了他挚爱的妻子。他害怕这股死亡的阴影也会降临在罗斯林身上，所以只能选择冷眼旁观，刻意和他保持距离。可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软弱和逃避反而成了卡梅尔的帮凶，任由那个女人肆无忌惮地折磨罗斯林。看着如今决然离去的女儿，切尔蒂心里彻底慌了。罗斯林已经是他唯一剩下的救赎，他绝对不能接受连这个女儿也彻底失去。可他情绪过于激动，体内的毁灭力量竟然瞬间失控了。罗斯林立刻察觉到异样，急忙低声呼唤父亲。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漆黑的毒雾已经铺天盖地蔓延开来，整间餐厅瞬间被剧毒笼罩。德文被呛得剧烈咳嗽，大声质问他到底在干什么。罗斯林看着周围的毒雾，立刻认出这是切尔蒂的毁灭剧毒。可这股力量为什么会突然暴走？切尔蒂慌乱的想要解释，可剧毒已经开始反噬他的身体，让他狼狈不堪的瘫倒在地。切尔蒂心中充满了绝望，他最不想让女儿看到的就是自己这副如怪物般的狼狈模样。但转念一想，这或许也是个解脱，只要罗斯林因此更加讨厌他，主动远离这个危险的地方，至少能保住他的一条性命。切尔蒂觉得只要女儿安全，自己就算死也心满意足了。可罗斯林根本没有打算逃跑，反而迎着致命的毒雾走了过去。埃吉斯和伊安急忙拉住他，质问他是不是彻底疯了，现在过去根本就是白白送死，他们必须立刻叫人来帮忙。罗斯林一把甩开他们的手，冷冷地反问他们，难道又要像以前那样把他关起来等他自己冷静吗？就是因为你们一直在逃避，问题才永远得不到解决。在伊安焦急的呼喊声中，罗斯林一步步走到切尔蒂身边，他缓缓蹲下身子，轻声安抚着痛苦挣扎的父亲。罗斯林看着他的眼睛直言，如果父亲再不控制住力量，自己今天真的会死在这里。听到女儿这番话，切尔蒂整个人都愣住了，看着眼前这个痛苦的男人，罗斯林突然意识到自己已经很久没有这样近距离的看着父亲了。前世两人的关系极其冷淡，罗斯林从未深究过这些细节，但现在仔细想想，一个能够操控万毒的强者，怎么可能会轻易被毒素反噬？这根本就不合常理。也许父亲他其实是故意。罗斯林看着倒在眼前的父亲，突然开口问了一个问题：如果一个百毒不侵的人死于中毒，那会是因为什么原因？切尔蒂整个人都愣住了，完全不明白女儿为什么会这么问。罗斯林平静地看着他，直接给出了残酷的答案：那是因为那个人的身体已经主动放弃了解毒，这和他预料的完全一模一样。虽然他的体质对所有毒素免疫，但如果他自己一心求死，身体的防御机制就会停止抵抗。前世父亲之所以会死于毒杀，就是因为他自己放弃了求生，在失去了所有的挚爱之后，活着对他来说只是一场痛苦的诅咒。罗斯林一直以为父亲讨厌自己，甚至觉得自己是个多余的存在，可看着眼前痛苦挣扎的父亲，他才明白自己彻底想错了。切尔蒂有些不敢置信，用颤抖的声音询问罗斯林：你到底都知道些什么？罗斯林并没有回答他的问题，而是觉得时机已经成熟了。他迅速拿出一支特制药剂，趁着父亲毫无防备，直接捏住他的下巴，强行灌了下去。切尔蒂被呛得剧烈咳嗽，根本不知道自己喝下了什么。罗斯林在一旁冷眼旁观，这可是几年后才会研发出来的，专门针对深渊能力者的强效镇静剂。药水刚灌下去，切尔蒂就直接倒在地上昏睡过去，周围肆虐的黑色毒雾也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慢慢散去。这瓶药剂名为追梦人，本该是切尔蒂几年后才会研发出来的，前世还曾被卡梅尔偷偷走私，多亏罗斯林拥有前世的记忆，提前把这瓶救命药配置出来。看着切尔蒂彻底安静的睡去，罗斯林总算松了一口气。他立刻吩咐旁边的仆人把切尔蒂抬回房间，好好照看，顺便把这片狼藉的现场清理干净。交代完这些事情后，罗斯林低头看了看自己的鞋，刚才的毒物腐蚀性太强，他的裙摆和鞋子已经被毁得不成样子，必须赶紧去换一身干净的衣物。他一边往回走，一边暗自庆幸，要不是提前准备了这瓶药剂，今天自己这双脚怕是就要废了。就在这时，他突然感觉有几道视线死死盯着自己。罗斯林疑惑地转过头去，发现埃吉斯正和身旁的人站在不远处，眼神复杂地盯着他看。看到迎面走来的这几个人，罗斯林顺口安慰了一句，说父亲很快就会醒过来，让他们不用太过担心。不过他心里却在暗自嘀咕，自己怎么把这几尊大佛给忘了？既然人都已经到齐了，他索性直接抛出了另一个计划。罗斯林建议家族立刻把即将拍卖的诺朗矿山买下来，而且动作必须要快。听到这个荒谬的建议，埃吉斯整个人都懵了，那地方根本没有任何价值，买下来明摆着是要赔钱的。罗斯林态度却非常笃定，直言盖林侯爵也已经盯上了这里，
只要他们出价25亿，就绝对能够稳稳拿下。一旁的伊安听完，直接笑出了声，觉得罗斯林简直是疯了，花这么多钱去买一个废矿，根本就是当冤大头。罗斯林倒也不急着反驳，只说现在买绝对是最划算的，至于最后要怎么决定，全看他们自己。就在他准备转身离开时，德文公爵突然叫住了他，语气里满是无奈和委屈。看着这个冷淡的孙女，他忍不住开口抱怨起来，希望他能改口叫自己爷爷，而不是冷冰冰的称呼阁下。看着别人家的孙女又乖又贴心，他心里别提有多羡慕了。可面对这个防备心极强的孙女，他到底该怎么做才能拉近两人的距离？面对德文公爵的抱怨，罗斯林冷冷地反问了一句：“您真的希望我像别人那样撒娇吗？”德文公爵深深地叹了一口气，神色里满是无奈和愧疚。他低声向孙女解释道：“虽然现在说这些已经晚了，但以后如果遇到什么困难，千万不要总是一个人硬撑。要是能早点告诉他这个爷爷，大家也能一起想办法解决，而不是像现在这样生分。”罗斯林却显得异常平静，直言抱怨只会让更多人跟着难过。况且现在问题已经全部解决了。罗斯林没有在这个话题上纠缠，接着宣布自己一旦准备好，就会动身前往卡鲁塔，并直接住进盖林侯爵的别墅。毕竟接下来的合作还需要和盖林频繁接触。听到这个惊人的决定，一旁的伊安彻底坐不住了，立刻大声警告他：“卡鲁塔可是个吃人不吐骨头的蛮荒之地，到处都是凶残的野兽，你一个弱女子跑去那里，怕是连骨头都会被啃得干干净净。”罗斯林看着紧张的家人，忍不住直接笑出了声。他转头反问伊安：“该不会真的相信了外面那些连小孩子都骗不过的荒谬谣言吧？”听到这话，伊安一下子愣在原地，显得有些不知所措。接着埃吉斯也站了出来，明确表示自己同样反对罗斯林搬出去住。罗斯林却让他们放宽心，解释说盖林侯爵会派人保护他，安全方面完全不用担心。可这话一出，伊安更加炸毛了，他指着罗斯林大声质问：“凭什么那个盖林要对你这么照顾？你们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谁能想到罗斯林居然毫不犹豫的直接承认了，这一下直接把伊安给整不会了。其实在罗斯林的心里，他们两人的关系确实非同一般，毕竟是一起跨越平行世界重生的盟友，这关系怎么可能简单得了？不过他懒得再多做解释，微微提起裙摆行了个礼，便直接转身离开了。伊安见罗斯林要走，立刻追上去死死拉住了他，大声训斥他不懂规矩。罗斯林被他缠得有些心烦，索性停下脚步，当场向德文公爵爆出了一个重磅大瓜。他指着伊安直言不讳，这家伙也是邪教组织的一员，脚底甚至留着和卡梅尔一模一样的标志。听到这番突如其来的指控，伊安整个人瞬间懵了。罗斯林却只是微微一笑，提醒德文公爵一定要好好检查一下，随后便潇洒地推门离开。罗斯林这一走，房间里的气氛彻底降到了冰点。德文公爵带着满腔怒火逼近伊安，命令他立刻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面对愤怒至极的父亲，伊安吓得连连后退，这下他的麻烦可真的大了。在一间阴暗的密室里，邪教高层正在紧急会面，他们已经得知了公爵府的消息。第12主教不仅被抓，连安插在府里的内线伊安身份也彻底暴露了。这颗棋子一掉，整个计划都乱了套。头目当即下达了死命令，直接除掉被抓的主教。至于伊安，还要再观察看看。可手下却面露难色，直言现在公爵府戒备森严，进出的人都佩戴着灵魂石，消息被封锁得死死的。听到这个坏消息，幕后黑手彻底坐不住了。事情的发展显然已经超出了他的掌控。幕后黑手越想越气，毕竟贝利温公爵府是他们整个计划里最关键的一环，绝不能就这么砸了。他强压下怒火，询问其他地方的情况，手下连忙汇报，除了贝利温家族，其他贵族目前还算平静。头目的眼神瞬间狠了下来，他当即下达死命令，只要一有机会，就在那个废柴开口前，直接让他彻底闭嘴。他要求所有人随时准备为组织献出生命，因为他们的大计划很快就要彻底展开了。罗斯林刚回到房间，就收到了一大堆精致的礼物，不仅有新鲜的花束和珠宝，甚至还附带了一封信。拆开信一看，居然是父亲切尔蒂亲自写的。他在信里直言，这些都是自己精心挑选的。那个盖林侯爵根本拿不出这种好东西，所以希望罗斯林不要去卡鲁塔，更不要离开他身边。看着信里这些坦率又笨拙的话，罗斯林心里感慨万千。没想到向来高傲的父亲，现在竟然能把挽留的话说得这么直接。仅仅是因为父亲坦率了一次，两人的关系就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罗斯林忍不住在想，如果前世自己也能勇敢一点，把心里的想法说出来，是不是一切都会不一样？回想起前世的自己，在发现因为忍耐根本没用后，罗斯林开始用最激烈的方式反击。只要有人敢招惹他，他就会加倍奉还。因为在这个家里，父亲切尔蒂和其他人根本不在乎他的死活，为了守住最后一点尊严，他只能让自己变得越来越残忍。可这种极端的自我保护并没有给他带来安全，反而让整个社交界传满了关于他的谣言，也让他身边多出了无数心怀怨恨的。当他终于承受不住选择离开公爵府时，那些隐藏在暗处的仇人便彻底撕下伪装，开始对他展开疯狂的报复。离开公爵府后，罗斯林连份像样的工作都找不到，彻底沦落到了社会最底层。为了攒够逃跑的盘缠，他开始暗中收集贵族的情报拿去倒卖。为了能拿到有用的消息，他开始变得不择手段，利用身边所有能利用的人，一旦失去价值就立刻像垃圾一样扔掉。在一次被帝国军疯狂追捕的途中，一个好心的村庄收留了他。可谁能想到，追兵很快就顺着线索屠杀了整个村子。而罗斯林为了自己能活命，竟然选择丢下那些救命恩人，独自逃跑。
他心里很清楚留下来的人会是什么下场，但当时为了能多活一天，他只能强行压下所有的罪恶感，哪怕苟延残喘也要活下去。虽然事情已经过去了很久，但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那份沉重的悔恨依然会像噩梦一样死死纠缠着。哪怕重活了一世，那些前世的遗憾和悔恨还是会像潮水一样涌上心头。罗斯林忍不住去想，如果当初自己能试着向家人求助，是不是一切都会不一样？要是前世能多一点坦率，也许他和阿尔玛还有这个家就能走向一个完全不同的好结局，而不是像之前那样悲惨收场。不过他很快就自嘲地笑了笑，现在想这些没用的假设根本毫无意义，当务之急是走好眼前的每一步。他深吸一口气，开始整理桌上堆积的信件。在一堆无聊的茶会邀请里，一封盖着皇室火漆的信件格外显眼。明明他已经和阿尔玛退婚了，可皇室为了面子和拉拢贝利翁家族，依然硬着头皮送来了宴会邀请。看来这一趟他是避无可避了。罗斯林冷冷地看着手里的信，随手推掉了其他所有的邀请。既然皇室主动递了梯子，那他就去会会他们。在一堆无聊的信件里，罗斯林突然注意到了一封特殊的信，上面的署名居然是阿尔玛。看着信封上熟悉的名字，罗斯林有些意外。他拆开信封，里面是阿尔玛亲笔写的信，信里的语气一如既往的温柔谦逊。阿尔玛在信中询问是否可以亲自登门拜访贝利温公爵府，他还准备了一份礼物，并且有些话想要当面告诉他。看着这些字里行间的温柔，罗斯林却显得十分冷静。他心里很清楚，阿尔玛表现得越是礼貌客气，就越是让他觉得难以拒绝。可现在的局势已经容不得他再感情用事了。阿尔玛这次主动提出见面，大概率是想劝他重新考虑退婚的事，但罗斯林已经做好了决定，他不打算给对方这个机会。私下见面只会让两人的关系更加纠缠不清，对谁都没有好处，所以他决定拒绝这次私下拜访。有什么话，等到之后的帝国宴会上再说也不迟。就在他准备把信收起来时，罗斯林突然注意到了信件的最后一行字，上面写着一句警告，说他这次做的有些太过火了。看到这句话，罗斯林不仅没有生气，嘴角反而勾起了一抹玩味的笑意。看来盖林侯爵这次是彻底跟诺朗矿山无缘了。罗斯林随手把信件撕得粉碎，毕竟在情报战里，谁先下手谁才是赢家。不过这一切都在他的预料之中，只要手里握着足够的情报，接下来的局势他就能稳稳掌控。就在这时，女仆突然敲门进来汇报，说公爵大人正急着找他。罗斯林立刻反应过来，看来爷爷那边已经查到了矿山的真相。他没有耽搁，立刻动身赶了过去。但在路上，他突然想起了一件关键的事：前世的帝国宴会上，有一个和矿山利益紧密相连的人也出现在了现场，那个人就是罗伯特男爵。罗斯林想起了前世的纠缠者，那个嚣张跋扈的罗伯特男爵。前世他曾逼迫自己接受求婚，甚至还出言不逊。不过罗斯林并不生气，反而觉得这次宴会更有意思了。他倒要看看这个自大的家伙这次能翻出什么浪花。收起思绪后，罗斯林推门走进了公爵的房间，向德文公爵行礼问好。德文示意他坐下，接着便聊起了正事。多亏了罗斯林的情报，他们已经顺利拿下了诺朗矿山，但德文的语气却有些严肃，因为矿山里挖出来的东西根本就不是普通的琥珀。德文端着酒杯，深沉地盯着罗斯林，这个秘密连皇室都不知道，他到底是怎么提前得知的？德文看着眼前的罗斯林，心里突然冒出了一个惊人的猜测，联想到他最近种种反常的举动，他忍不住开口试探，问他是不是已经觉醒成为了深渊。罗斯林没有多做解释，只是顺着他的话承认了，毕竟重生这种事解释起来太麻烦。德文陷入了沉思，看着眼前渐渐长大的罗斯林，他不由得想起了他的母亲，那个温柔却无比坚强的女人。当年为了保住腹中的罗斯林，宁愿自己中毒身亡，也绝不肯服用会伤害孩子的解药。虽然罗斯林的父亲拼尽全力研究新药，但终究还是没能赶上，这也成了整个家族永远的痛。如今看着罗斯林那双和母亲一模一样的眼睛，德文心里五味杂陈。这个孩子能活下来并走到今天，实在是太不容易了。在那种情况下，刚出生的罗斯林身体非常虚弱，这成了切尔蒂最大的心病。切尔蒂整个人都慌了，他太害怕这个孩子会像妻子一样因为自己而死。从那以后，切尔蒂的神经变得越来越敏感，他把罗斯林像温室花朵一样藏起来，防备着每一个试图靠近的人，甚至连他自己都不敢轻易去碰孩子。日子一天天过去，在这样压抑的环境下长大，罗斯林变得比他父亲还要胆小孤僻。德文每次想要找他谈谈，试图把扭曲的关系纠正过来，可罗斯林每次都吓得直接跑开。结果德文也妥协了，他用不想刺激孩子当借口，选择站在一旁冷眼旁观。如今回想起来，德文心里只剩下无奈和后悔。如果当年他能多做点什么，事情也许就不会变成今天这样。在经历那次死里逃生后，罗斯林整个人彻底变了，这种改变简直就像是换了一个人。他变得异常冷静和理智，仿佛对这个家再也没有了任何留恋。如今他觉醒了力量，就像是一只羽翼丰满的鸟，迫不及待地想要飞出这个巢穴，去面对外面残酷的世界。但德文绝对不能放手，他用尽一生打造了这个避风港，就是为了保护孩子们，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他去冒险？德文收回思绪，有些无奈地看着罗斯林，纠正他不要再叫自己公爵大人，而是要叫爷爷。罗斯林听完却很平静，直言自己只是以为德文会讨厌这个称呼。德文有些不解，问他为什么会这么想。罗斯林倒也直白，说自己严格来说根本不算贝利翁家的人，不过是个私生女罢了。
德文听完却说私生女又怎么样？她身上流的依然是贝利翁家族的血脉。看着眼前的罗斯林，德文在心里暗骂切尔蒂太没用，居然到现在都没把真相告诉孩子。他之前一直忍着不说，是觉得这种事应该由亲生父亲自己开口，但现在看来是时候结束这些谎言了。德文看着罗斯林，一字一句的告诉他，她根本就不是什么私生女。这一下直接把罗斯林给整懵了，他有些不敢置信，毕竟在家族族谱上自己明明是。德文却直接打断他，明确表示他在族谱上的登记没有任何问题，他就是名正言顺的贝利翁家族成员。德文看着罗斯林，非常肯定的告诉他，她确实是自己唯一的孙女，也是切尔蒂唯一的女儿。既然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德文也不打算再多说什么，他让罗斯林自己去找切尔蒂，把剩下的事情问个清楚。这番话直接在罗斯林心里掀起了惊涛骇浪。要知道，直到前世临死前，他都深信自己只是个私生女。可现在仔细回想起来，父亲似乎从来没有亲口说过她是私生女。原来这一切不过是家族里冷漠压抑的环境，加上他为了保护自己不被伤害而产生的一个巨大误会。带着满脑子的疑惑和震撼，罗斯林离开了房间。他现在必须去找切尔蒂，把这长达2世的秘密彻底问个明白。德文接着告诉罗斯林，其实在他之前服毒自尽的时候，切尔蒂整个人都急疯了，甚至在府里大闹了一场。切尔蒂是德文看着长大的，性格也变得和他一样冷酷别扭，他根本不会表达自己的关心，一开口就是那些伤人的狠话。但德文非常肯定的保证，切尔蒂从来没有讨厌过他，哪怕是1分1秒都没有。说到这里，德文也有些自责，他以前只顾着外面的权势斗争，却根本没有注意到家里的孩子到底承受了多少痛苦。听完这些话，罗斯林心里五味杂陈，他没有再多说什么，转身离开了房间。既然爷爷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罗斯林决定不再逃避，他要立刻去找切尔蒂问个清楚，免得2人之间再有什么误会。来到切尔蒂的房门前，罗斯林抬手敲了敲门，可里面的人显然心情差到了极点，直接暴躁的大吼着让他滚开。切尔蒂甚至威胁说，要是再敢敲门，就直接用毒药毒死外面的人。一边骂着他，一边猛地拉开了房门。可当他看清门外站着的人时，整个人一下子就愣住了，原本到了嘴边的脏话也硬生生的卡在了喉咙里。看着眼前的罗斯林，切尔蒂顿时变得有些手忙脚乱，他结结巴巴的责备起来，直言这里到处都是毒药，根本不是他该来的地方。切尔蒂还在嘴硬的抱怨，直言要是罗斯林再生病，会给他添很多麻烦。罗斯林听完却微微一笑，直接戳穿了父亲的伪装，问他是不是因为担心自己身体弱，才不想让他待在满是毒药的房间里。他坦言以前一直以为父亲让他滚是因为讨厌他。听到女儿这么说，切尔蒂彻底慌了神，连忙摆手解释那只是口误。他在心里懊恼的不行，恨自己连句好听的话都说不明白，这也是他以前只敢用写信来沟通的原因。只要一紧张，他就会下意识的用刻薄的话来保护自己。他平时根本不怎么和人交流，现在突然要面对女儿，他真的很害怕自己笨拙的表达会再次伤害到罗斯林。看着手忙脚乱的父亲，罗斯林直接反问他，难道打算让自己一直站在门口吗？为了让父亲妥协，他还故意咳嗽了几声，抱怨这里的空气太闷，鼻子有些不舒服。这下切尔蒂彻底慌了神，以为是自己残留的毒药力量影响了他，急忙说要给他解药，催他赶紧回楼上去。没想到罗斯林根本不领情，直接拒绝说自己就喜欢待在这里。切尔蒂这下彻底没辙了，急得直冒冷汗，提议去隔壁的接待室。可他转念一想，接待室根本没打扫，堆满了各种危险的化学药剂。至于餐厅和训练室，也完全不适合娇弱的罗斯林。看着父亲纠结的样子，罗斯林故意以退为进，问他是不是真的这么讨厌自己，那他干脆直接回去好了。一听女儿要走，切尔蒂哪里还顾得上别的，连忙大声阻止。他一边把人往屋里让，一边手忙脚乱的解释里面太乱，自己得先收拾一下。罗斯林可不管那么多，直接抬脚走了进去。看着屋里乱七八糟的景象，切尔蒂一边手忙脚乱的收拾，一边小声抱怨自己还没同意呢。不过抱怨归抱怨，他还是赶紧递过去一瓶解药，催促罗斯林赶紧喝下，甚至还主动转过身去，准备给女儿泡点茶喝。看着父亲这副口是心非的模样，罗斯林心里彻底明白了，看来爷爷之前说的没错，父亲确实只是不擅长表达而已。既然如此，他也不打算继续兜圈子了，直接开口问切尔蒂以前有没有参加过宴会。这话一出，切尔蒂倒茶的手猛地停了下来。听到罗斯林突然问起宴会的事，切尔蒂整个人都愣了一下，他有些局促的回答说自己平时根本不参加这种社交活动。这倒也在罗斯林的意料之中，在他的记忆里，父亲不仅自己讨厌出门，甚至把他也牢牢关在家里，连个像样的社交首秀都没办过。可这一次情况完全不同了，为了能顺利解除婚约，同时又不跟皇室彻底撕破脸，他必须去参加接下来的帝国宴会。看着眼前有些尴尬的父亲，罗斯林故意叹了口气，调侃他是不是连套像样的礼服都没有。这一下直接把切尔蒂给整无奈了，他有些疑惑地问，为什么突然一直提起宴会的事？罗斯林故意叹了口气，说本来想和父亲一起去，既然父亲不去，那他只能找盖琳陪同了。一听到盖琳的名字，切尔蒂瞬间就炸了，大吼着宁可自己去，也绝对不让女儿和那个混蛋一起。这反应完全在罗斯林的意料之中。切尔蒂虽然妥协了，但罗斯林看着他外泄的力量，心里还是有些担心。切尔蒂为了能陪女儿去，慌忙表示自己可以带更多的抑制工具，这让罗斯林更加无奈了。看着父亲为了自己宁愿受罪，罗斯林心里很不是滋味，直言那些抑制器只会让他更痛苦，根本解决不了问题。
可切尔蒂却非常固执，在他眼里只要能护住女儿的安全，自己受点罪根本不算什么。这番话让罗斯林既感动又无奈，为了不让父亲继续折腾身体，他干脆提出了3个条件，只要切尔蒂答应，就同意让他陪同。这第一个条件就是不管在宴会上发生什么，切尔蒂都必须保持冷静，绝对不能冲动动手。至于这第2个条件，罗斯林要求他立刻把房间搬到地面上去，毕竟整天窝在阴暗潮湿的地下室，没病也得憋出病来。面对女儿这突如其来的要求，切尔蒂虽然有些懵，但为了能一起去宴会，他也只能乖乖听话了。至于这最后一个条件，罗斯林要求切尔蒂在宴会那天必须盛装出席，打扮得越体面越好。切尔蒂虽然有些无奈，但还是老老实实的答应了，甚至紧张的表示自己可以提前去剪个头发。可罗斯林却笑着摇了摇头，直言光是这样还远远不够，因为在宴会那天，他要成为全场最瞩目的焦点。看着女儿脸上自信的笑容，切尔蒂整个人都愣住了，因为这一刻的罗斯林和他已故的母亲简直一模一样。切尔蒂心里满是懊悔，他这么多年来一直活在痛苦里，四处寻找着亡妻的影子，却偏偏忽略了眼前的女儿。原来他最渴望见到的那个微笑，其实一直就在身边，只是他以前太瞎，生生错过了这么多年。看着女儿脸上那熟悉的笑容，切尔蒂在心里暗暗发誓，只要能让罗斯林一直这样开心，不管什么条件，他都愿意答应。转眼就到了皇室定期举办的盛大宴会，这可是整个帝国最热闹的社交场合，不仅一年只办4次，更是各路贵族明争暗斗的舞台。按照规矩，所有贵族和继承人都必须到场，可偏偏贝利翁家族是个例外。以前每次宴会都只有德文公爵一个人孤零零的出席，但今天这扇紧闭的大门一开，一切可就彻底变了。随着侍从的高声宣告，贝利翁家族的成员依次入场，德文公爵走在最前面，切尔蒂则牵着罗斯林紧随其后。这个一直隐世的家族突然全员到齐，立刻在宴会厅里炸开了锅。周围的贵族们开始交头接耳，纷纷提起罗斯林以前的黑历史。在大家的记忆里，罗斯林只是个性格阴沉的结巴，甚至在之前的社交首秀上丢尽了脸。谁能想到他今天居然还敢露面？可他们根本不知道，现在的罗斯林早就不是以前那个软柿子了。这回他要让所有看不起他的人彻底闭嘴。可当罗斯林真正走出来的那一刻，全场唰的一下安静了。眼前这个高贵优雅的绝世美女，哪里还有半点以前阴沉结巴的样子？连她身上那件有钱都买不到的高定，都成了全场瞩目的焦点。看着周围人指指点点，德文公爵直接一个眼神扫过去，吓得那些嚼舌根的贵族立马闭嘴。就在这时，男爵笑着上前跟德文打招呼，其他贵族也纷纷围了上来，都想趁机和贝利翁家族攀上关系。眼看围过来的人越来越多，罗斯林可不想在这浪费时间应酬，他跟切尔蒂打了个招呼，便借口去拿饮料，独自离开了人群。眼看罗斯林要走，切尔蒂急忙拉住他，甚至提出要陪他一起去，但罗斯林可不想让他跟着，毕竟现在所有人的目光都盯着切尔蒂，他可不想再成为焦点。于是好说歹说把父亲留在了人群里。独自脱身的罗斯林拿了杯酒，躲到角落里享受难得的清静。看着酒杯里倒映出的自己，他忍不住有些得意，看来继承了父亲的美貌，确实让他在社交场上占尽了便宜。可还没等他放松多久，一个不速之客就主动找上了门。看着朝自己走来的身影，罗斯林的眼神一下子冷了下来。找上门来的正是罗伯特，他一开口就用那种高高在上的语气对罗斯林的穿着指手画脚。罗斯林根本不惯着他，直接笑着问他畜牧业生意怎么样了。罗伯特听了一懵，赶紧纠正说自己叫罗伯特，家里是做纺织和矿业的。结果罗斯林轻飘飘地回了一句，说自己搞错了，因为看到他就总觉得眼前有一头猪。罗伯特被骂了，也只能尴尬地陪笑，还嘴硬地贬低女性，说女人只要待在家里相夫教子就行。见罗斯林没搭理他，罗伯特反而更来劲了，甚至直接动手动脚地凑了上去。他恬不知耻地提出要帮罗斯林做所谓的练习，好让他以后去伺候皇子。面对罗伯特不知死活的挑衅，罗斯林连废话都懒得跟他多说。在他眼里，这家伙简直就是一头不知天高地厚的蠢猪。还没等罗伯特反应过来，罗斯林抬手就是一杯酒砸了过去，伴随着一声惨叫，刚才还嚣张跋扈的罗伯特直接被砸得狼狈摔倒在地。罗斯林居高临下的看着他，眼神里全是冷漠与不屑。这一下动手可不轻。罗伯特摸着脸上的血，整个人都懵了，反应过来后气的破口大骂。可罗斯林根本不给他嚣张的机会，直接一脚狠狠踩在罗伯特的大腿，疼得他当场惨叫起来。罗斯林居高临下的看着他，直接揭穿了他平日里到处骚扰女性的恶行，警告他自己可不是那些好欺负的软柿子。他直言不讳地承认自己确实就像对方说的那样，是个不折不扣的疯子。被逼急的罗伯特彻底撕下了伪装，居然当众对罗斯林动起手来。这一推直接让罗斯林扭伤了脚踝。还没等罗伯特继续发疯，德文公爵就黑着脸挡在孙女面前，一把揪住罗伯特的衣领，感动贝利翁家族的掌上明珠，这简直是活腻了。与此同时，切尔蒂也急忙冲了过来，小心翼翼地扶住罗斯林。看到女儿红肿的脚踝，切尔蒂身上的杀气再也压不住了，敢伤害他最宝贝的女儿，罗伯特彻底惹到了不该惹的魔王。他直接一把掐住罗伯特的衣领，将他整个人硬生生提了起来。被掐得喘不过气的罗伯特居然还想倒打一耙，狡辩说是罗斯林先勾引他的。这句谎话一出口，切尔蒂的眼神彻底冷了下去。他怒斥罗伯特是个满嘴谎言的混蛋，手上的力道也变得越来越重。眼看儿子就要没命了，人群中的男人吓得
魂飞魄散，急忙想要上前阻拦，可还没等他靠近，德文公爵那带着杀意的警告就传了过来，谁要是嫌命长大，可以过来试试。眼看德文公爵亲自出面，男人这下彻底吓破了胆。他深知这位老牌强者的恐怖过去，那可是曾经靠一己之力征服了整个地下世界的无情屠夫。要是现在承认罗伯特是自己儿子，怕是连他自己的脑袋都保不住，更别提旁边还有一个随时可能失控发狂的切尔蒂。为了保全整个家族的性命，男人在心里默默跟儿子说了声对不起，接着头也不回的转身逃跑了。看着父亲竟然见死不救，被掐住脖子的罗伯特彻底绝望了，而切尔蒂手上的力道还在不断加重。眼看切尔蒂彻底动了杀心，罗伯特眼看就要当场没命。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罗斯林突然走上前去，轻轻拉住了父亲的手，劝他立刻停下来。罗斯林低声提醒切尔蒂，他的力量已经开始失控了，要是再不停手，后果将不堪设想。听到女儿的声音，切尔蒂这才勉强找回理智，松手放开了罗伯特。可切尔蒂身上散发出的紫色毒物还是波及到了旁边的罗伯特。罗伯特痛苦地倒在地上惨叫，直呼自己中了毒。看着这狼狈不堪的场面，周围的贵族们不仅没有同情，反而纷纷在私底下嘲讽起来，直言这家伙平时就到处丢人现眼，落得今天这个下场完全是自作自受。德文公爵走上前安慰孙女，直言对这种货色根本不需要留情，还贴心的递上清水，生怕罗斯林刚才碰了脏东西。而被教训了一顿的罗伯特此刻正狼狈地跪在地上，可他心里不仅没有半点悔改，反而全是恶毒的怨恨。看着如今变得高贵美丽的罗斯林，罗伯特心里极度的发狂，觉得对方是在故意羞辱自己。一个恶毒的计划在他心里成型，只要毁了罗斯林那张漂亮的脸，看他还怎么去当皇子妃。想到这，罗伯特彻底失去了理智，大吼着朝罗斯林扑了过去。可他根本没搞清楚状况，罗斯林身边还站着2位顶级强者，这一下扑过来简直就是自寻死路。谁能想到在这混乱的关头，阿尔玛竟然直接挡在了前面。伴随着一声闷响，罗伯特狠狠撞了上去，地上的眼镜被砸得粉碎，鲜血直接溅了出来。这下全场都乱套了，谁也没想到受伤的会是三皇子。而罗伯特看着自己满手的鲜血，吓得连声辩解自己不是故意的。看着地上那块带血的玻璃碎片，被家人护在身后的罗斯林这才反应过来刚才有多凶险。看着眼前受伤的阿尔玛，罗斯林心里满是愧疚，难道对方又是因为自己才落得这个下场吗？每次看到有人挡在自己身前，那些他最想忘记的痛苦回忆就会重新涌上心头。在那个被刺客围攻的夜晚，阿尔玛也是这样护着他，催促他赶紧离开，并承诺一定会追上他。那个男人总是这么傻，为了保护他，宁可自己去面对所有的危险。就在罗斯林陷入回忆时，阿尔玛的一声呼唤终于把他拉回了现实。阿尔玛顾不上自己的伤势，反而先紧张地询问罗斯林有没有被玻璃划伤。罗伯特在一旁急忙撇清关系，解释说自己只是在罗伯特摔倒时被不小心波及到了。看到女儿差点受伤，切尔蒂彻底暴怒，直接一把掐住罗伯特的脖子，质问他是不是真想把事情做绝。德文公爵也急忙赶了过来，心疼地询问罗斯林有没有受惊。罗斯林虽然嘴上说着没事，但刚才那一幕着实让他心里一阵后怕。看着眼前这些拼命护着自己的人，那些痛苦的回忆再次涌上心头，他忍不住对家人说，以后真的不用再这样为他涉险了。听到这话，德文公爵却是一脸宠溺，直言为了保护他，就算挡上千百次也心甘情愿。看着眼前的罗斯林，阿尔玛也坚定地许下承诺，只要能保护他的安全，就算要挡在前面千百次，他也绝对不会退缩。听到这番话，罗斯林整个人都愣住了。明明这一世改变了这么多，可看着大家依然毫无保留地守护自己，他那颗早已冰封的心在这一刻彻底融化。前世的他早已习惯了孤独，以为这辈子再也不会和任何人产生羁绊，重活一世对他来说不过是漫长又无趣的延续。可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些至亲至爱的人用一次又一次的守护，彻底打碎了他的防线。看着孙女反常的模样，德文公爵急忙问他是不是哭了。这一刻，罗斯林再也压抑不住内心的情绪，彻底卸下了所有的伪装。清晨从睡梦中醒来，罗斯林看着周围奢华的布置，一时没反应过来自己身在何处。这考究的装潢显然是皇宫的房间。他努力回想昨晚发生的事，记忆还停留在混乱的宴会厅里。没想到自己只是情绪失控哭了一下，居然就直接发烧晕了过去。前世离开公爵府后，他经历了太多磨难，早就忘了在这个时期自己的身体其实非常虚弱。换好衣服后，罗斯林准备去弄清楚现在的状况。既然暂时留在了皇宫，罗斯林决定利用皇子未婚妻的身份去一趟皇家图书馆，多掌握一些情报，才能在接下来的局势里占得先机。与此同时，皇帝的办公室里气氛微妙，脸上伤还没好利索的阿尔玛居然主动跑来向皇帝求情，希望能释放被关押的罗伯特男爵。坐在一旁的塞维鲁忍不住冷笑起来，觉得阿尔玛这番操作实在让人看不懂。之前明明是他自己非要插手把事情闹大，现在却又跑来装好人求情。皇帝看着这个平时不显山露水的小儿子，心里也泛起了嘀咕，这小子到底在盘算些什么？面对皇帝的审视，阿尔玛没有退缩，反而直接指出这一切的幕后推手其实就是皇帝自己。皇帝看着眼前的阿尔玛，不由自主地想起了他的生母塞西利亚，那个他微服私访时唯一爱过的平民女子。为了保护她不受贵族势力的伤害，皇帝没有给她任何名分和权利，甚至伪造了她的死身宫。
可皇帝自以为是的深情，却让阿尔玛从小背负了私生子的骂名，在冷言与排挤中长大，最终彻底对王位和权力失去了兴趣。皇帝在心里暗自感叹，这么多儿子里，其实阿尔玛最像个帝王，可惜以前一直都在退缩。阿尔玛指着桌上堆积如山的奏折说，罗伯特家族为了救人，早就把财富和产业都双手奉上了，既然好处已经拿够了，对方也已经向贝利翁家族道歉，没必要真的把人给处死，这已经是一个足够大的错误了。谁能想到，凡是精打细算的阿尔玛，居然会把罗斯林受委屈这件事看作是绝对不能容忍的失误。塞维鲁笑着表示，既然这次捞到了不少好处，只要阿尔玛这个当事人不反对，他倒是不介意把罗伯特给放了。阿尔玛忍不住冷笑起来，甚至开玩笑问皇帝为什么用那种眼神看着自己。皇帝晃了晃手里的酒杯，看着杯中倒映出的阿尔玛，意味深长地表示自己其实并不算失败，因为一个足够优秀的继承人此时此刻就坐在他的面前。这句话让阿尔玛沉默了下去。门外突然传来了急促的敲门声，侍从慌慌张张地推门进来报告，带来了一个意想不到的紧急消息。侍从带来的消息竟然是罗斯林失踪了。听到这个消息，阿尔玛整个人都僵住了，甚至差点在皇帝面前失了分寸。听说贝利翁家族也在找人，阿尔玛急忙站起身想要离开，可他这副慌乱的模样却被皇帝看在眼里。皇帝忍不住露出了玩味的笑容，调侃他居然会为了一个女人如此动摇，甚至怀疑他是不是动了真感情。此时的罗斯林正独自在书库里翻找资料，看着眼前空荡荡的书架，他忍不住叹了口气，这里的线索比想象中还要少得多。罗斯林在皇家图书馆里翻找了半天，终于找到了一本关于卡鲁塔的古籍。看着手里的书，他隐约觉得这个世界和原本的世界有着某种说不清的联系。忙活了大半天，罗斯林正打算离开，身后突然伸过来一只手，察觉到异样的罗斯林根本没有犹豫，转身直接用手里的厚皮书狠狠砸了过去。这一砸可不轻，对方疼得急忙自报家门。罗斯林这才看清挨打的居然是阿尔玛。阿尔玛顾不上喊疼，连忙解释大家因为他失踪都快急疯了，这才一路找到了这里。阿尔玛坦言自己也是因为担心才一路找过来的。看着对方脸上的伤痕，罗斯林心里有些过意不去。阿尔玛接着解释，公爵他们以为罗斯林遭到了绑架，现在正带着人在皇宫里到处找人，甚至差一点就要把整个皇宫给拆了。听到父亲为了找自己闹出这么大动静，罗斯林忍不住笑了起来。在前世的记忆里，父亲总是冷酷又让人害怕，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一世的父亲居然会这么爱瞎操心。看着急忙赶来通知自己的阿尔玛，罗斯林有些不好意思的解释，自己只是看书太入迷忘了时间，并不是故意要让大家担心的。罗斯林觉得不能再耽搁了，便向阿尔玛行礼告辞，准备赶紧回到家人身边。可还没等他转身，阿尔玛却突然叫住了他。阿尔玛有些迟疑的开口，询问自己能不能和他一起加入前往卡鲁塔的代表团。面对这个请求，罗斯林却回答得异常冷淡，直接一口回绝了，这让阿尔玛有些措手不及，忍不住追问是不是自己做错了什么。罗斯林并没有多做解释，只是推说大家都在等他，便再次行礼告退。看着罗斯林头也不回的离开，阿尔玛独自站在空荡荡的走廊里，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他怎么也没想到，两人的关系竟然会以这种方式收场。就算真的要拒绝，他本以为罗斯林至少会给个解释，好让他能试着去说服对方，可结果却只有冷冰冰的2个字。要知道，在整个帝国里，罗斯林是唯一一个从来没有用异样眼光看他，也从未瞧不起他的人。作为一个毫无背景的私生子，他原本计划拒绝继承皇位，然后彻底消失在这个世界上。为了能顺利离开这个鬼地方，阿尔玛一直装聋作哑，甚至做好了孤独一生的准备。可就在他打算放弃一切的时候，生命中第一个属于他的宝贝就这样毫无预兆的出现了，那就是罗斯林。他早就听过关于罗斯林的传闻，知道他和自己一样，在这个冷酷的贵族世界里，也是个不受待见的丑小鸭。正因为同病相怜，这个平时戴着虚伪面具的私生子，唯独想对罗斯林温柔一些。而罗斯林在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居然真的向他伸出了手，毫无保留地接受了最真实的他。所以阿尔玛才会拼命维持这场婚约，因为他实在不忍心留下罗斯林一个人去面对风雨。阿尔玛原本以为自己对罗斯林的那些好，不过是顺手给的一点善意，可谁能想到，手下突然慌慌张张地跑来报告，说罗斯林居然爬上了别墅的屋顶。这消息来得太突然，他手里的茶杯直接摔了个粉碎。在罗斯林平时的日常里，明明没有任何危险的兆头，为什么现在会变成这样？难道之前的一切真的只是他一个人在自作多情吗？自从罗斯林死里逃生之后，整个人就彻底变了，这让阿尔玛心里越来越没底。他甚至开始怀疑罗斯林是不是已经彻底放弃他了。毕竟一个连死都不怕的人，还有什么事情是做不出来的？他这次主动选择由迪安去卡鲁塔，甚至还开出了那些条件。阿尔玛越想越觉得不对劲，罗斯林之前描述的理想型，怎么看都更像是他的哥哥尤迪安。之前看到他们2个针锋相对，阿尔玛还傻傻的以为罗斯林是在替自己出头，可现在看来，这不过是他的一厢情愿罢了。也许罗斯林从一开始看上的就是尤迪安那种强势又绝不妥协的性格。这下阿尔玛彻底陷入了自我怀疑，要是罗斯林和尤迪安一起去卡鲁塔，2个人朝夕相处，接下来会发生什么，简直让人不敢想象。如果罗斯林真的为了尤迪安决定彻底解除他们之间的婚约，那他将彻底失去唯一的救赎。一想到这个可能，阿尔玛整个人都要崩溃了。他绝对不能接受这样的结果，顾不上什么皇子的体面，阿尔玛直接在走廊里狂奔起来，大声呼喊着罗斯林的名字，想要把那个决然离去的背影留住。
看着突然出现的阿尔玛，罗斯林有些意外的叫了他的名字，阿尔玛却开门见山的质问他，这次选择让尤迪安陪同去卡鲁塔，是不是因为尤迪安刚好符合他之前说过的理想型？听到这话，罗斯林一时间没反应过来，他仔细回想了一下，才记起自己之前为了找借口，确实随口胡扯过一个标准，虽然那只是个托词，但去卡鲁塔确实需要尤迪安那样的人。想到这里，罗斯林没有否认，直接给出了肯定的回答。这个回答让阿尔玛彻底陷入了沉默，他低着头，心里满是不甘和苦涩。原来在罗斯林心里，自己真的比不上哥哥尤迪安，但他绝对不能接受这个结果，更不想看着罗斯林被哥哥带走。在这个冰冷又窒息的皇宫里，他就像个被关在笼子里的鸟，每天都在煎熬中度过。而他生命中唯一能喘口气的时刻，就是以前和罗斯林在一起分享那些无聊日常的时候了。罗斯林态度冷淡，问他是不是只有这些话要说，说完便准备直接离开。看着对方决绝的背影，阿尔玛彻底慌了，他不想就这样被抛下，顾不上什么体面。阿尔玛大声喊住他，甚至当场表白，说自己会努力变成他喜欢的理想型。听到这番话，罗斯林整个人都愣住了，阿尔玛却越说越激动，表示自己会变得坚强和强悍，只要能让他一起去卡鲁塔。看着眼前这个近乎失控的皇子，罗斯林心里满是疑惑，他为什么非要做到这个地步？罗斯林转念一想，一直拒绝他似乎也不太好，毕竟手里的筹码越多越有利。于是他松了口，同意让阿尔玛一起同行。听到这个回答，阿尔玛高兴坏了，脸上露出了无比灿烂的笑容。看着这个笑容，罗斯林突然有些自责，他终于想明白了阿尔玛的用意。在前世，阿尔玛就是那个陪他走到最后的人，他现在一定是在担心自己越是推开他，阿尔玛反而会越焦虑。既然如此，他决定换个方式对待这位三皇子。罗斯林决定在这次外交任务中证明自己，好让对方能够安心离开，这或许是他们最好的告别方式。说完，他便与对方约定了出发的日子。几天后，在罗斯林的房间里，切尔蒂正可怜巴巴地拉着罗斯林，求他不要去卡鲁塔。看着眼前这个爱瞎操心的父亲，罗斯林无奈地叹了口气。他耐心地解释，在之前的皇宫宴会上，皇帝已经当众宣布了他要随行的消息，这可是圣旨，根本没有反悔的余地。况且作为一名外交官，这次的卡鲁塔之行他必须去。罗斯林忍不住提醒父亲，这已经是这几天里他第11次问同样的问题了，就算再问100遍，他的决定也不会改变。听到女儿态度这么坚决，切尔蒂顿时委屈的不行，他非常担心罗斯林的身体，觉得去卡鲁塔不仅路途遥远，而且还非常危险。罗斯林有些无奈，让他别再提这件事了。其实罗斯林心里清楚，自己之前在皇宫失踪的事情让切尔蒂变得非常焦虑，结果从那天起，切尔蒂直接把卧室搬到了他的隔壁。不仅如此，切尔蒂一天到晚找各种借口来找他，实在被烦得没办法。罗斯林随口说了一句反话，让他干脆把工作搬到自己房间来做。谁能想到切尔蒂居然当真了，高高兴兴地把整叠文件都搬了过来。看着在自己房间里办公的切尔蒂，罗斯林也是彻底没脾气了。就在这时，切尔蒂突然拿出一个东西递给罗斯林，叮嘱他一定要带在身上。看着这把精致的武器，罗斯林一下子愣住了。在前世的记忆里，卡梅尔总是随身带着这把匕首，还到处炫耀说是公爵送给他的。切尔蒂笑着解释，这其实是他亲手打造的。罗斯林有些不敢相信，这居然是父亲的作品。切尔蒂表示自己在熔炼时把深渊力量融入了特殊矿物里，虽然力量强大，但绝对不会伤害到使用，哪怕是没有觉醒的人也能用。听到这里，罗斯林终于想通了，原来这就是前世导致公国惨败，甚至被对手彻底击垮的致命武器——深渊武器。这把匕首非常轻巧顺手，市面上的武器大多是给男人用的，很难找到这么合手的装备。听到女儿这么说，切尔蒂这才松了一口气。罗斯林有些好奇，顺口问他是什么时候开始制作的。切尔蒂想了想说，大概是3年半以前。这个时间让罗斯林有些意外，没想到会这么早。见女儿没有说话，切尔蒂有些慌了，赶紧解释说5年前就发现了矿石，只是因为材质太硬不好处理，绝对不是因为自己手艺不行。看着有些手忙脚乱的父亲，罗斯林心里五味杂陈。如果这把匕首在那么早之前就开始做，甚至远在卡梅尔出现之前，那是不是意味着前世那把最终落入他人之手的匕首，原本也是父亲特意要送给他的？罗斯林握紧了手中的匕首，劝自己不要再抱有那些不切实际的幻想。就在这时，切尔蒂有些尴尬地咳嗽了一声，主动提起了这把匕首的事。其实切尔蒂心里紧张的不行，他知道就是因为自己以前总把话憋在心里，才导致父女俩的关系越来越疏远，甚至还因此伤害了罗斯林。这一次他必须把心里话说明白，那些惨痛的教训已经让他后悔莫及，所以这一次他绝对不能再退缩了。切尔蒂走上前说，这把匕首本来就是为罗斯林准备的，早在发现矿石的那一刻起，他就想把最好的东西送给女儿。切尔蒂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就算自己没能亲手送出去，这第一个成品也必须属于他。罗斯林看着匕首上刻着的小名，这才明白，原来这把武器从一开始就是为他准备的。看来前世那把匕首也是被卡梅尔用手段劫走的，好在这一次他终于回到了主人手里。罗斯林笑着向父亲道谢，这一声久违的称呼让切尔蒂感动得差点说不出话来。为了掩饰尴尬，切尔蒂赶紧转移话题，兴致勃勃地聊起自己准备扩大攻防的计划。
罗斯林突然打断了父亲，建议他暂时先不要招募工匠。切尔蒂有些为难地解释，因为自己已经动用了家族的大笔资金，必须尽快做出成果才行，而且他打算招募的都是合作多年的老熟人，绝对信得过。可罗斯林心里却很清楚，前世就是这批所谓的亲信工匠，轻而易举的被对手收买，才导致技术泄露。虽然现在解决了卡梅尔，但潜在的隐患依然存在。为了稳妥起见，罗斯林劝父亲先去和爷爷商量。至于资金的缺口，他打算用诺朗矿山的收益来填补。但看着女儿真诚的请求，切尔蒂最终还是妥协了，决定无条件相信罗斯林一次。他答应会尽力把招募工匠的事先压下来。罗斯林这才松了口气，笑着向父亲道谢。其实罗斯林心里早就有了计划，等他这次去卡鲁塔把事情办妥，他要亲自把那边的顶尖工匠挖过来，只有这样才能彻底杜绝后患。时间过得飞快，转眼就到了出发去卡鲁塔的前3天。罗斯林坐在马车里，看着手里的面具，虽然表面上一切都准备妥当了，但他心里很清楚，这趟差事绝对是个硬骨头。别看帝国的人平时都瞧不起卡鲁塔，但在前世那地方可是能跟帝国正面硬刚的强敌。这一趟要是走错一步，后果简直不堪设想。想要在接下来的谈判里占到便宜，手里就必须握有足够的筹码。好在罗斯林带着前世的记忆，他早就盯上了一张能派上大用场的。夜幕降临，罗斯林来到了卡鲁塔一处隐秘的庄园。这里表面上看起来平平无奇，实际上却是一个戒备森严的地下拍卖行。守卫恭敬地称呼她为红毛女士，并仔细核对了她手里的入场券，确认无误后，这才缓缓打开了大门。这里的规矩极其严格，不仅禁止携带武器，而且每个人都必须戴上面具。谁能想到，在这栋看似荒废的旧楼里，竟然隐藏着足以改变局势的巨大秘密？随着沉重的地下大门缓缓开启，一条通往深渊的通道展现在眼前。带路的人点起蜡烛，示意可以出发了。这个被称为蚁丘的地下拍卖行，可以说是罪恶的温床，只要出得起价钱，无论是稀世珍宝还是活生生的人，都能成为被交易的商品。罗斯林心里很清楚，这里的幕后老板是马克罗萨的成员。虽然这次行动还不足以直接揪出对方的幕后黑手，但他今天本就另有目的。走在阴暗的台阶上，带路的人主动搭话，询问他今天是为了什么宝贝而来。罗斯林没有犹豫，直接说出了奴隶2个字。听到这个回答，对方脸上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笑容，看来今天这趟是来对地方了。随着沉重的大门缓缓开启，刺眼的光芒从里面射了出来。带路人笑着告诉罗斯林，今天刚好来了一批高品质的货色，绝对能让他挑到满意的宝贝。可当看清门后的景象时，眼前的画面却让人触目惊心。巨大的地下空间里摆满了铁笼，里面关着无数被锁链束缚的人，惨叫声和哭喊声此起彼伏。这里根本不是什么拍卖行，而是一个人间地狱。虽然罗斯林早就做好了心理准备，但亲眼看到这种把人当成牲畜的行径，还是让他胃里一阵翻江倒海。这种恶行简直令人发指。带路人倒是一脸习以为常，主动询问他对货色有什么具体要求。罗斯林压下心头的厌恶，冷静地表示自己需要一个10多岁的少年。对方听完，立刻在前面引路，准备带他去挑选。然而还没走几步，罗斯林却突然停下了脚步。罗斯林停下脚步，指着角落里那个被关在铁笼里的少年，对带路人表示自己要看这个商品。其实从一进门开始，罗斯林就在暗中寻找这个目标。他今天特意来到这个地下拍卖行，就是为了这个少年。当少年缓缓抬起头，露出一双亮绿色的眼睛时，罗斯林更加确信自己没有找错人。谁能想到，这个被当成奴隶锁在铁笼里的少年，真实身份竟然是卡鲁塔的2皇子。带路人开始极力推销，吹嘘为了抓住这个野兽，他们付出了惨痛的代价。罗斯林懒得听他废话，直接问对方要多少钱。对方一开口就是天价，要价将近7亿欧朗，普通奴隶顶多值2亿，这明摆着是在敲竹杠。罗斯林可不想当冤大头，面无表情，直接砍到4亿。带路人还想继续辩解，罗斯林却根本不给机会，冷冷地打断了对方。罗斯林直接释放出威压，警告对方别把他当傻子，否则后果自负。带路人下的态度瞬间变软，连忙改口降价到5亿。还没等交易敲定，身后突然传来脚步声，詹巴家拄着拐杖走上前来，直接出价5亿要买下少年。罗斯林打量着这个竞争对手，对方戴着灰狼面具，全身上下包裹得严严实实，显然是在刻意隐藏身份。眼看詹巴家横插一脚，罗斯林可不打算退让，直接挑明是他们先看上的，警告对方打断谈判非常无理。詹巴家却根本不在乎，笑着表示价高者得。罗斯林冷笑一声，嘲讽对方是个不懂规矩的新手，连这里的规矩都不知道。接着他更是毒舌全开，嘲讽詹巴家像知道处咬人的疯狗，戴着狼面具倒是挺配他的身份，直接把詹巴家对得哑口无言。虽然帝国人视卡鲁塔人为野蛮人，但罗斯林并不想侮辱他们，毕竟他前世为数不多的朋友就是卡鲁塔人。为了接下来的计划，罗斯林直接询问带路人，一个成年的卡鲁塔人值多少钱？带路人听完直接懵了，解释说这种成年货色极难驯服，起拍价起码得10亿起步。听到这个惊人的天价，罗斯林意味深长地冷笑了一声，因为他心里很清楚，那个价值连城的大家伙此时此刻就站在他的面前。詹巴家彻底被激怒了，他死死攥着手里的拐杖，警告罗斯林这个小丫头要给他点教训，让他闭嘴。
面对威胁，罗斯林毫无惧色，反而冷笑一声，指出他那双亮绿色的眼睛和笼子里的卡鲁塔孩子一模一样。要是心里没鬼，为什么不敢把手套摘下来？只要看一眼肤色就一目了然。这下直接戳到了詹巴家的痛处，连带路人也要求他配合检查。詹巴家气急败坏的大吼，他的护卫更是直接拔剑挡在身前，整个拍卖行的气氛降到了冰点。就在双方僵持不下时，一个戴着红色面具的男人无声无息地出现在詹巴家身后，这神出鬼没的身手把詹巴家的护卫吓了一跳，连詹巴家自己都没察觉到靠近。男人倒是一脸淡定，表示只要配合检查肤色就行，越是拒绝就越显得心虚，只要确认没问题，拍卖行自然会给出补偿。现在就看詹巴家敢不敢摘手套。罗斯林认出红面具是核心人物，由他出面施压，詹巴家彻底被逼到了墙角。眼前这个戴着灰狼面具的詹巴家，就是卡鲁塔的詹巴家，也是前世一切悲剧的始作俑者。前世他因为嫉妒兄弟继承王位，竟然潜入帝国暗杀了二皇子，又把罪名嫁祸给帝国，直接引爆了两国之间的大战，导致卡鲁塔国王战死，连帝国的皇帝也重伤不治。但这一世不一样了，罗斯林在心里暗暗发誓，这一回绝不让战争再次爆发，只要能顺利救出二皇子，就能彻底阻止未来的战争。见詹巴家迟迟不敢摘下手套，男人直接把话挑明，既然不敢自证清白，那就说明你和奴隶是一类人，眼看身份就要彻底暴露。詹巴家的护卫直接拔出武器，准备强行突围护送詹巴家逃跑，但这里可是人家的地盘，想轻易一走了之简直是白日做梦。男人身形一闪拦住，去路冷冷警告对方，要是敢在这里动手砸招牌，今天谁也别想活着走出去。男人根本不给对方逃跑机会，直接动用了底牌，凭空出现的黑色雾气把在场的所有人都给镇住了。护卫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诡异的黑雾死死缠住，根本没想到男人实力如此恐怖。旁边的詹巴家同样没能幸免，黑雾铺天盖地压了下来，连他手里的拐杖都拿不稳了。在绝对的力量压制面前，任何反抗都成了笑话。等黑雾渐渐散去，护卫和詹巴家已被彻底困住，詹巴家脸上的面具也被强行剥落，真实面目彻底暴露。被黑雾死死困住的詹巴家还在愤怒地咆哮威胁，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堂堂大皇子会落到这步田地。男人根本没把威胁放在眼里，反而觉得驯服他会很有意思，直接动手彻底断了他逃跑的念头。随着黑雾彻底散去，詹巴家和护卫已经被关押起来，彻底沦为了阶下囚。就在这时，男人缓缓走出来，看着眼前的战果非常满意，主动提出要给罗斯林奖赏，只要他开口什么要求都能满足。既然对方主动送上门来，罗斯林自然没有拒绝的道理，毕竟这种级别的深渊使用者手里的好东西可不少。罗斯林直接伸出手指向笼子里的卡鲁塔少年，还有刚刚被抓的那2个人，开价5亿，要把这3个人全部买下。听到这个惊人的要求，男人整个人当场愣住，他以为罗斯林是在开玩笑，毕竟这3人的价值远不止5亿。但罗斯林的态度异常坚决，表示自己是认真的，而且现在就能全款付清。这下压力直接给到了男人，罗斯林直接甩出一张支票，甚至大方的表示愿意额外多付1亿作为中介费。男人仔细一看，支票上赫然印着威尔布里德家族的印章，金额更是高达10亿。男人忍不住笑出了声，觉得这笔小费给的实在有意思。既然罗斯林出手如此阔绰，他决定接下来亲自护送他。面对男人的主动示好，罗斯林却根本不领情，直接冷冷地拒绝了对方，直言他这种自大的性格不是自己的菜，让他拿了钱就赶紧走人。这下轮到男人愣住了，他长这么大还没被这样嫌弃过，忍不住好奇地追问，那他到底喜欢什么样的男人？罗斯林连头都没回，直接丢下一句，比起你这种自大狂，我更喜欢温柔有礼貌的。罗斯林顺口提到了阿尔玛，说像他那样笑起来温柔的才讨人喜欢。切，尔弟听完直接无语，吐槽他这择偶标准变来变去，到底想要哪一种？罗斯林懒得跟他废话，直接把话题拉回交易上，开价10亿买下那3个人，甚至还理直气壮的索要赠品，指明要拍卖会上那套玫瑰钻石。男人听完直接被气笑了，那套宝石起拍价就要5亿，他居然好意思拿来当赠品？谁能想到堂堂帝国公主敲起竹杠来比谁都狠？罗斯林挑了挑没调侃对方，连每个客人的底细都摸得一清二楚，真不愧是无所不知的情报工会。男人听完不仅没生气，反而笑着凑了过来，甚至直接开出了一个诱人的条，只要罗斯林愿意做他的王后，想要什么都可以免费送给他。但罗斯林可不吃这一套，他直接甩出一张15亿的支票，冷冷地警告男人，拿上钱把你的手给我拿开。这一下直接把男人整不会了，只能尴尬地收下支票自我安慰。男人收下支票后还想给自己挽回点面子，低记着这笔钱已经很慷慨了，其实他心里直犯嘀咕，明明罗斯林之前说喜欢温柔的，怎么自己一主动他反而这么嫌弃？这女人真是让人捉摸不透。最终男人只能无奈地叹了口气。画面一转，夜幕已经降临，罗斯林独自走在回去的路上，心里暗自吐槽，这个拍卖行真是个怪人云集的地方。不过好在事情办得很顺利，虽然最后多花了15亿，但总算把人给弄到手了。想到这里，罗斯林看向了停在路边的马车，接下来他得去见见那位被救出来的二皇子了。不知道这位皇子是不是正躲在车里害怕？罗斯林快步走向马车，拉开车门坐了进去。看着缩在角落里的少年，主动开口打了个招呼。少年缓缓转过头来，那双亮绿色的眼睛里根本没有害怕，反而写满了愤怒。
罗斯林心里很清楚，这个年纪的卡鲁塔人就像一头还没驯服的野兽，只要给他机会，他绝对会毫不犹豫地扑上来，咬断自己的脖子。不过好在他身上还带着束缚工具，暂时掀不起什么风浪。罗斯林在少年对面坐下，主动做起了自我介绍。他说自己叫罗斯林，让他可以直接叫姐姐。看着少年依旧一脸警惕地盯着自己，罗斯林放轻了声音，关切地问他有没有受伤，或者是肚子饿不饿。然而少年根本不领情，一句话也不说。罗斯林见状也不生气，而是抛出了一个重磅消息。他说自己过几天就要随代表团去卡鲁塔，打算顺便把他也一起带回去。听到这个消息，少年的情绪一下子失控了，他愤怒地咬着牙，大声质问罗斯林到底想耍什么花招。在他看来，这个帝国女人不过是在故意戏弄他，他绝对不会轻易相信这个仇人的鬼话。他可是高贵的卡鲁塔人，绝对不会被轻易糊弄。就在他情绪激动的时候，罗斯林却做了一个出人意料的举动，他缓缓摘下了脸上的面具。这面具一摘，露出真容的罗斯林直接让少年整个人都看傻了。刚才还气势汹汹的，这会儿直接哑火了。罗斯林心里暗笑，早就听说卡鲁塔人是个颜控，看来这招还真管用。既然美貌这么好使，那他可得好好利用一下了。罗斯林微微一笑，调侃对方真是不懂礼貌，连怎么对待女士都没学会。罗斯林看着眼前这个嘴硬的少年，故意问他是不是不想回家。少年一听立马急了，大声反驳说谁不想回去。罗斯林微微一笑，让他把手伸过来。还没等少年反应过来，罗斯林就直接动手帮他把手上的手铐给解开了。看着自己重获自由的双手，少年整个人都懵了。他怎么也想不到，这个帝国女人竟然会主动放开他。罗斯林坐回座位上，语气平静地表示，自己花大价钱买下他，可不是为了让他当奴隶的。既然不是罪犯，就没必要带着这玩意儿回家。这番话让少年彻底陷入了沉默，看着眼前这个弱不禁风的帝国女人，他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看着重获自由的双手，少年心里还在直打鼓，琢磨着要是现在动手会怎么样。不过罗斯林倒是很淡定，主动提议坐下来好好聊聊。少年犹豫了一下，还是老老实实的坐了下来。可他这嘴上还是不服软，忍不住开口嘲讽，问罗斯林是不是帝国没人了，居然派他这么弱的人去代表。罗斯林听完也不生气，反而装出一副委屈的样子，反问他刚才对一个弱女子大吼大叫，难道就是对的吗？这一招以退为进，直接把少年给整不会了。少年顿时有些尴尬，红着脸低下了头，主动向罗斯林道了歉，承认自己刚才确实太冲动了。接着他才说出了实情，原来他之前是被人给骗了，等醒过来的时候就已经被关在拍卖行里了，所以他才会对所有人防备，以为罗斯林也是来骗他的。虽然把话说开了，但少年那双绿色的眼睛里依然写满了警惕，他直勾勾地盯着罗斯林，表示自己现在依然没有完全信任他。少年看着眼前的罗斯林，心里开始暗自琢磨，既然他是代表团的一员，说不定是帝国里少数对卡鲁塔豹有善意的人，他甚至怀疑对方救他是不是有什么别的目的。罗斯林倒是一脸大度，微笑着表示接受他的道歉。看着罗斯林那温柔的笑容，少年反而有些不自在了，这女人怎么一直笑？难道是知道自己长得好看，故意使美人计？他甚至暗暗盘算，要是这女人敢耍花样，自己就直接动手强行逃跑。罗斯林看着少年那纠结的表情，心里觉得有些好笑，这孩子根本藏不住事，想法全都写在脸上了。不过听到少年刚才说他弱，罗斯林倒是有些感慨，除了家里人已经很久没人敢说他弱了。但仔细想想，在卡鲁塔人面前，他确实算不上强壮。毕竟卡鲁塔人可是出了名的战斗民族，个个武力值爆表，一个人就能打100个，甚至连他们的小孩都能轻松解决帝国的成年男子。曾经有个小王国不知死活绑架了卡鲁塔国王的女儿，结果被愤怒的国王带着几个守卫直接给灭国了。不过罗斯林心里很清楚，这些看似凶悍的卡鲁塔人其实并不是什么冷酷无情的野蛮人，他们有着极强的责任感。罗斯林心里盘算得很清楚，只要把二皇子和那个绑架犯一起送还给卡鲁塔，就能彻底拿下对方的好感，提前打好关系，接下来的计划才好展开。少年轻咳了一声，主动开出了条件，表示只要罗斯林真能送他回家，他父亲绝对会重金酬谢，不仅全额报销买他的钱，还会额外给一笔丰厚的报酬。可罗斯林却直接笑出了声，表示自己根本不稀罕什么金钱报酬，这反应直接把少年给整不会了。还没等他想明白，罗斯林就伸出一根手指，表示得先把条件给说清楚。少年那股警惕竟然唰的一下又上来了，他就知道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这女人费了这么大劲，终于要露出狐狸尾巴了。他在心中暗自盘算，既然对方不要钱，那他到底在图谋什么？难道他已经看穿了自己的皇子身份，想借此对卡鲁塔提出无理要求？看着一脸戒备的巴塔德，罗斯林却只是微微一笑，不紧不慢地开出了自己的条件。他要求巴塔德以后必须放尊重点，别再用这种居高临下的态度跟他说话。听到这个出人意料的要求，巴塔德整个人直接愣在原地。他本以为对方会狮子大开口，没想到居然只是要一个态度。罗斯林看着他不可置信的表情，笑着反问，不然你以为是什么？随后他收起笑容，认真解释，既然以后要成为合作伙伴，那么平起平坐的尊重对他来说可是最基本的底线。巴塔德的态度依然十分强硬，他声称在卡鲁塔的法则里，只有真正的强者才配得到尊重，而眼前的罗斯林看起来实在太弱了，他绝不会对弱者低头。然而罗斯林根本不吃这一套，只是似笑非笑的反问了一句，可我偏偏是你的救命恩人啊，
这一句话直接把巴塔德噎得满脸通红，他急得直跳脚，大声辩解自己只是被卑鄙小人暗算了而已。没想到罗斯林不仅没有嘲笑他，反而顺着他的话夸赞了卡鲁塔人，说自己知道他绝不是轻易认输的懦夫。这下巴塔德彻底没了脾气，他本以为帝国人都是些阴险小人，可眼前这个女人不仅真诚，面对他的怒火还如此冷静，这让他冰冷的心悄悄发生了变化。巴塔德看着眼前的罗斯林，越看越觉得这个女人不简单，不仅长相惊艳，年纪轻轻还能担当大任，简直就是最完美的新娘人选。他忍不住开口打听，询问罗斯林今年多大了。罗斯林笑着回答说17岁。巴塔德一听，连忙挺起胸膛，自我介绍，说自己今年12岁，名叫巴塔德。罗斯林笑着夸赞了他的名，可紧接着巴塔德的话锋突然一转，开始滔滔不绝地聊起自己的哥哥，说他哥哥今年也是17岁，不仅聪明绝顶，还是个绝世帅哥。看着男孩越说越起劲，甚至开始推销起他哥哥的理想型。罗斯林整个人都听懵了，连忙打断问他，好端端的干嘛一直提你哥哥？巴塔德微微一笑说，这可是为了他好，毕竟他和他哥哥的眼光那可是一模一样的。巴塔德虽然嘴硬，但还是别别扭扭地站直了身子，表示既然罗斯林想要尊重，那他就破例给一次。不过他这尊重的姿势实在有些滑稽，双手规规矩矩地贴在身侧，连手指都不敢乱动了，嘴里还别扭地喊着女士。他小心翼翼地询问罗斯林，是不是真的会带他回卡鲁塔？看着巴塔德这副滑稽的站姿，罗斯林心里觉得好笑，又有些欣慰。这孩子虽然骄傲，但确实在努力听他的话。罗斯林微笑着给出了肯定的答复，表示自己从不撒谎。听到这个承诺，巴塔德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他红着脸向罗斯林道谢，感谢他的救命之恩，并承诺以后一定会报答他。罗斯林笑着伸出手，表示自己记下了。接下来的日子里，他们可要好好相处了。巴塔德笑着拉住罗斯林的手，表示自己非常期待接下来的合作。看他现在这副温顺的样子，可比之前那副刺头模样顺眼多了。罗斯林心里很清楚，只要能建立公国和卡鲁塔的直接贸易，巴塔德就是最关键的桥梁。这笔交易要是成了，公国就能彻底摆脱皇室的制约。看着眼前的少年，罗斯林不禁想起了前世的惨剧。当时公国危在旦夕，埃吉斯曾绝望地向他求助，可他却冷酷地拒绝了。这件事成了他2辈子都拔不掉的刺。既然老天给了他重来一次的机会，这一世他一定要拼尽全力守护家人。画面一转，威尔布里德侯爵府里，仆人急匆匆地推开房门，给盖琳送来了一封信和一个包裹，说是罗斯林特意寄过来的。盖琳有些意外地拆开了信，信里罗斯林非常直白地表示自己确实花了他不少钱，但其中有一半是替他父亲送给侯爵夫人的礼物。紧接着包裹被打开，里面赫然躺着那套华丽的珠宝。罗斯林在信里接着写道，他知道盖琳之前在暗中帮他，所以这算是他的谢礼。看着这封信，盖琳忍不住笑出了声，调侃这姑娘连道个谢都这么拐弯抹角。不过看着手里的账单和珠宝，他心里已经大致猜到罗斯林在拍卖会上都干了些什么。在盖琳眼里，罗斯林是个特别的存在，因为他们俩的思维方式太像了，所以过去总是针锋相对，但这反而让他觉得很有意思。其实最开始的时候，盖琳根本没把罗斯林放在眼里，在那些虚伪的社交宴会上，多的是想看罗斯林笑话的人，甚至有人故意当众挑衅。面对那些不怀好意的刁难，罗斯林以前只会觉得难堪和愤怒，盖琳当时甚至觉得他和那些愚蠢的贵族没什么两样。可谁能想到，自从罗斯林离开公爵府之后，整个人就像变了个人一样。面对那些贵族的联手打压，他不仅没有退缩，反而迎来了彻底的蜕变。谁能想到罗斯林在暗中布了一张大网，他收集了各大贵族的商业机密，转手就卖给他们的死对头。为了不引人怀疑，他把贵族之间的关系摸得一清二楚，只把情报卖给那些不会彻底撕破脸的家族。他太懂这些贵族的虚伪心理了，和被流放的公主做交易，对他们来说是绝对不能见光的秘密，这反而成了他最好的保护伞。可就在他卖出去的那些情报里，偏偏出了大问题。盖琳这边还没反应过来，手下就慌慌张张地冲了进来，大喊着出大事了。原来之前威尔布里德家族正准备推进的大项目，居然被别人半路截胡，全部签给了竞争对手。这让盖琳头一次吃了大瘪，他气得不行，立刻派人去查幕后黑手。可查着查着，他发现对方的手段极其高明。等真相大白的时候，盖琳直接笑出了声。谁能想到这个把他们耍得团团转的人，居然就是罗斯林。看着手里这套精致的珠宝，盖琳忍不住感叹，罗斯林的品味还是一如既往的好。既然送了这么一份大礼，他正好可以借这个机会去见见自己的妻子了。塞莱娜正独自在房间里喝着红茶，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他放下茶杯，轻声唤人进来。门被缓缓推开，塞莱娜有些惊讶地转过头去，走出来的不是别人，正是手里拿着木盒的盖琳。塞莱娜有些疑惑，问他这么晚了怎么会突然过来。盖琳一边走近一边调侃，说自己明明约了他一起喝下午茶，结果他却自己先喝上了。接着他把木盒放在了桌上，盖琳试图缓和气氛，说如果他提前打个招呼，自己一定会配合他的时间。但塞莱娜根本不想多说废话，直接冷冷地打断了他。他转过身来，直截了当地抛出了一个重磅问题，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肯同意离婚？听到离婚这2个字，盖琳不仅没有生气，反而微微勾起了嘴角。他看着眼前的塞莱娜，语气平静却不容置疑地给出了答案，离婚是绝对不可能的。这让塞莱娜感到无比压抑，直言与他待在一起就会窒息。盖琳却低声解释，正因知道他会不是自己，才极力克制，每天只在下午茶时见他一面。他拿出带来的礼物，想让罗斯林看看
可塞莱娜根本听不进去，厉声质问他，以前明明只顾工作，对自己不闻不问，为何现在突然改变态度？面对质问，盖琳却认真表示自己其实一直对他存有感情。这话让塞莱娜彻底愣住，只觉得这是个天大的讽刺。他情绪激动地请求对方放过自己，若实在不肯离婚，就请像从前那样继续无视他。面对盖琳坚决的拒绝，塞莱娜心中的压抑达到了顶点。她无法理解这个男人的执念，更无法忍受这种窒息的相处。盖琳试图用克制来证明诚意，强调自己每天只出现一次，甚至捧出精心准备的礼物。可这些迟到的关心，在塞莱娜看来无比讽刺。曾经的冷漠与无视历历在目，如今这句突如其来的深情，只让他感到荒谬与恶心。他声嘶力竭地哀求对方放手，哪怕继续当个陌生人，也绝不要这种虚伪的温存。塞莱内的声音里满是绝望，他好不容易才决定放弃一切，为何盖琳偏偏要在此刻动摇他？若盖琳是因为离婚提议而愤怒，他可以保证以后绝不再提，只求对方能彻底放过他，别再用这种温柔来折磨他。看着眼前近乎崩溃的塞莱娜，盖琳伸出的手僵在半空，一时间哑口无言。他默默放下装满华丽珠宝的木盒，低声表示这是送给他的礼物，哪怕他再讨厌自己，也请收下这些东西。交代完这一切，盖琳没有再多说什么，轻声祝他今日愉快后，便转身离开了房间。看着那扇紧闭的大门，他再也支撑不住，整个人瘫软在地，眼泪止不住的流淌。他怎么也想不通，为何命运要如此捉弄？明明自己已经做好了彻底放弃一切的准备。与此同时，贝利温公爵府内突然传来一声惊呼，打破了原本的平静。他严厉警告伊安，必须立刻切断与马克罗萨的联系，彻底放弃那笔药草交易。因为在他预知的未来里，伊安不仅会惨死，整个家族都会被他彻底拖垮，落得满门抄斩的下场。这庞大的信息量让伊安整个人彻底懵掉。他万万没想到，罗斯林当初跳楼寻死，竟意外唤醒了深渊力量，甚至预知了未来的惨剧。面对伊安的震惊与质问，罗斯林没有多做解释，只冷冷丢下一句：“信不信由你。”他再次强调必须停手，这不仅关乎伊安的性命，更关乎整个家族的生死存亡。罗斯林直接掀开最残酷的底牌，直言在另一个世界里，伊安正是听信了国王的密令，沦为替罪羊，被公开绞死。若不想被扣上谋害皇室的罪名，现在收手还来得及。这番话彻底打乱了伊安的阵脚，连家族都不知晓的绝密计划，竟被罗斯林一语道破。看着近乎失控的伊安，罗斯林直接出手将他按住，厉声让他保持冷静。伊安强行劝自己理智，以为只是晚辈发现了端倪，计划就还有转圜余地。他试图摆出长辈的架子，质问罗斯林凭什么发号施令，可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早已踏入了一场必死的大局。伊安整个人愣在原地，罗斯林的话如重锤砸在他心上。他说，就算伊安再怎么拼命，也根本动不了国王分毫，更无法让死去的姑姑复活。提起过世的莉莉姑姑，那是一段尘封的家族惨剧。当年私生子伊安因自卑离家出走，莉莉姑姑不顾腿伤，拖着病体追去，两人半路遭遇马科罗萨刺客袭击。为了让弟弟活命，莉莉姑姑主动引开敌人，最终惨死在刺客手中。罗斯林冷冷透露出前世真相，敌国国王曾亲口对他说，以为他会对家族的冷酷失望，从而选择背叛家族，成为王后。伊安整个人濒临崩溃，咬牙质问罗斯林到底听谁所说？难道是他那个阴沉的父亲？面对发狂的伊安，罗斯林再次将他死死按住，强调自己是通过深渊得知。伊安拼命挣扎，大吼着让他放手，根本不信深渊的鬼话。罗斯林语气冰冷至极，警告他立刻清醒过来，别为了死人毁掉整个家族。这句话彻底激怒了伊安，觉得眼前这晚辈简直信口雌黄。可罗斯林根本不在乎他的怒火，反而冷冷反问他凭什么发怒。接着他直接撕开伊安最深处的伤疤，揭露当年遭遇袭击时把腿脚不便的姑姑丢在身后，自己独自逃跑的人正是他自己。罗斯林的话如尖刀刺中要害，揭穿伊安当年不仅独自逃跑，事后还将真相死死隐瞒。伊安彻底哑口无言，连一句反驳都说不出来。面对步步紧逼的罗斯林，他的心理防线彻底崩溃，一边后退一边结巴着解释，称当年只是迫不得已。可罗斯林根本不想听任何借口，冷冷看着眼前狼狈的男人，直接下达了最后的决定。就算伊安不去复仇，他也一定会亲手抓住敌国国王。反正这副身体活不了多久，这笔血债就由他来彻底清算。伊安整个人彻底懵住，没想到罗斯林会说出这种话，他急忙开口询问缘由。可罗斯林根本懒得解释，只说该说的已经说完，嫌他吵得耳朵发疼。看着准备离开的罗斯林，伊安急得大喊试图挽留，可他连站都站不稳，只能眼睁睁看着他推门离去。罗斯林一边走一边盘算，自己即刻就要动身前往卡鲁塔，特意来警告伊安，就是怕他趁机到处惹事，希望这次能让他长点记性。若他还不听劝，就只能请爷爷出面打断他的腿。转眼到了出发去卡鲁塔的日子，贝利温公爵领的中央花园内，仆人们正忙着搬运行李，车队已全部准备就绪。切尔蒂一路小跑追上罗斯林，嘴里不停念叨着，还没交代清楚深渊道具的用法。罗斯林无奈地拿走他怀里的毛毯，表示自己听得够多了，这次出门只带爷爷的电击弩以及这条保暖毛毯。切尔蒂还想唠叨，被罗斯林用手指堵了回去。他好笑地问对方，难道出发这天还要继续吵下去？切尔蒂彻底没了脾气，委屈地站在原地。罗斯林转身去确认代表团情况，毕竟路途遥远，必须确保万无一失。罗斯林并未停下脚步，他将毛毯递给女仆，吩咐拿去给巴塔德，担心路途遥远冻着他。
此时巴塔德正被女仆们围着整理衣物，显得十分局促不适。罗斯林四处张望，寻找帝国代表团的成员。周围仆人突然纷纷弯腰行礼，一个身穿华丽礼服的男人气势汹汹地拦住去路。尤迪安指着罗斯林大声质问：凭什么用卑鄙手段说服父皇，让一个混血种担任代表？他越说越气，认为自己才是最佳人选，咽不下这口气。看着大呼小叫的尤迪安，罗斯林只觉得耳朵嗡嗡作响。尤迪安见他要走，急忙伸手拉住他，大声质问。罗斯林头也不回，冷冰冰丢下一句我很忙，直接甩开他，继续前行。作为代表团负责人，他得赶紧找到阿尔玛。就在他四处张望时，旁侧突然传来冷冰冰的招呼。罗斯林转头皱眉，眼前之人面露凶相，十分无礼。他冷冷地开口质问对方是谁。听到这话，对面的阿尔玛直接愣在了原地。他有些气急败坏地反问：你是在故意嘲笑我吗？接着他有些泄气的小声嘀咕，就说这身衣服一点都不适合自己。看着眼前这个奇奇怪怪的男人，罗斯林只觉得莫名其妙。对方有些局促的开口，承认自己其实就是阿尔玛。这下罗斯林彻底懵了，没想到平时不修边幅的阿尔玛稍微打扮一下居然这么帅气。之前因为阿尔玛要带队出发，罗斯林还特意叮嘱他要穿的体面一点，没想到效果会这么惊人。就在两人说话的时候，旁边突然传来一声兴奋的呼喊。巴塔德快步跑了过来，一看到罗斯林就兴奋地大喊他的名字。巴塔德抱怨说自己找了他好久，不知道他刚才跑到哪里去了。看着这个突然冒出来的少年，旁边的阿尔玛眼神一下子沉了下去，心中暗自警惕，这人到底是谁？巴塔德指着不远处的阿尔玛，有些警惕地问罗斯林那个人是谁。罗斯林平静地解释说，那是三皇子阿尔玛殿下，也是这次任务的负责人。巴塔德显然对这个答案不满意，急切地追问他跟罗斯林到底是什么关系。罗斯林语气毫无波澜，直接丢出了一颗重磅炸弹，说那是他的未婚夫。这话一出，巴塔德整个人都懵了，怎么也没想到罗斯林居然已经订婚了。看着巴塔德吃惊的样子，旁边的阿尔玛露出了得意的微笑。还没等阿尔玛高兴太久，罗斯林又慢悠悠地补充了一句，说等这次卡鲁塔的任务结束，他们就会解除婚约。这下轮到阿尔玛尴尬了，他有些局促的想解释什么，却根本插不上话。旁边的巴塔德直接笑出了声，心里顿时松了一口气。巴塔德得意地凑到罗斯林身边，故意挑衅阿尔玛，说卡鲁塔的人根本不在乎伴侣的过去，让阿尔玛完全不用担心。看着这个在自己面前耀武扬威的小鬼，阿尔玛的眼神一下子冷了下去，恨得牙痒痒。阿尔玛主动走上前去，轻轻牵起罗斯林的手，说出发的队伍已经准备好了，问他要不要现在就去马车那边。可罗斯林却没打算立刻上车，反而让他们两个先过去，说自己还要做最后的确认。这下两个男人心里都开始打小算盘了。阿尔玛有些吃醋的追问，他是不是打算和尤迪安同乘一辆车？而旁边的巴塔德更是委屈，他本以为这趟旅程能和罗斯林单独待在一起。罗斯林看出了他们的心思，解释说巴塔德是他带回来的孩子，一路上受了不少罪，他必须得亲自照看着才放心。听到罗斯林这么护着自己，巴塔德感动的不行，心里那点委屈一下子全散了。罗斯林在旁边暗自担心，要是阿尔玛和二皇子坐一辆车，怕是整条路上都亲近不了。看着有些局促的阿尔玛，罗斯林倒是非常大方，说马车空间足够大，让他们两个先上去。这话一出，阿尔玛和巴塔德顿时都蔫了。谁能想到他们想和罗斯林单独同乘的计划就这么彻底泡汤了？没办法，两个男人只能心不甘情不愿地上。随着车队缓缓出发，车厢里的气氛简直尴尬到了极点。罗斯林坐在中间，而旁边的阿尔玛和巴塔德则是一脸不爽的互相瞪着对方，眼神里全是火药味。就在这令人窒息的沉默中，马车终于停了下来。罗斯林看着窗外，知道他们终于到达了目的地。这下好戏可要开场了。卡鲁塔那是一个由众多游牧部落组成的强大联盟，他们以最强悍的部落为核心，在这片被海洋和沙漠包围的险恶土地上繁衍生息。虽然有研墨作为天然屏障，但这些游牧民却能来去自如，甚至经常越境袭击帝国边境。每当帝国军队前去围剿，他们就会利用复杂的地形迅速隐匿，成了帝国有史以来最头疼的对手。看着身边的巴塔德，罗斯林心里很清楚，这个部落强大到根本无法被征服，但如果一直与他们为敌，后果将不堪设想。既然无法彻底征服，罗斯林觉得那就必须把他们变成盟友。画面一转，车队终于穿过了重重险阻，来到了卡鲁塔山脉深处的主地。谁能想到，在这荒凉的高原之上，竟然矗立着如此宏伟的宫殿。罗斯林一行人顺着台阶往上走，两旁的守卫个个神情戒备，气氛一下子变得紧张起来。这是一个高大的男人主动迎了上来，他伸出手，笑着对众人表示欢迎。男人自我介绍说，他是卡鲁塔的大王子巴彦。面对这位强悍的异族首领，阿尔玛也毫不示弱地走上前，主动报上了自己的名字。阿尔玛作为帝国使团的负责人，主动上前与巴彦握手，可这手刚一握上，两边就暗暗较上了劲。巴彦本想给对方一个下马威，好在接下来的谈判中占据主动，谁能想到阿尔玛根本不吃这一套，不仅没有退缩，反而用同样的力道硬碰硬地顶了回去。这下巴彦不仅没生气，反而哈哈大笑起来。这突如其来的笑声把旁边的尤迪安吓了一跳。巴彦主动收回手，表示歉意，承认阿尔玛确实有领袖风范，不愧是能带领这支使团的人。阿尔玛也只是客气地回应了一下。接着巴彦把目光投向了旁边的罗斯林，好奇地询问他的身份。罗斯林非常大方地主动自我介绍，说自己是罗斯林贝利翁，这次是特意来协助谈判的。
巴彦一边走上前去，一边称赞罗斯林非常聪明。还没等罗斯林反应过来，巴彦就主动拉起了他的手，说虽然有些失礼，但他的眼睛真的很迷人。接着巴彦直截了当地问他现在有没有伴侣。这突如其来的直白提问让罗斯林有些措手不及。卡鲁塔人的礼仪还真是难以捉摸，怎么一上来就问这种隐私问题？就在这时，阿尔玛突然一步跨了过来，直接将罗斯林护在身后，顺势握住了他的手。罗斯林也顺着他的话回答，自己虽然没有情人，但已经有未婚夫了。巴彦正拉着罗斯林的手套近乎，嘴里还念叨着要送他一份礼物。就在这时，后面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一个小小的身影就直接扑了过来，一把抱住了巴彦。巴彦整个人都愣住了，看着怀里这个穿着帝国服饰的孩子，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巴彦试探着喊出巴塔德的名字，怀里的小家伙哭得稀里哗啦，委屈地喊着大哥哥。巴彦一把将他抱了起来，又是生气又是担心地质问他这段时间到底跑到哪里去了，自己为了找他都快急疯了。巴塔德哭着道歉，说自己只是想偷偷溜出去玩几天。看着抱在一起痛哭的两人，罗斯林这下全明白了，原来眼前这个男人就是巴塔德一直不肯回家的原因。谁能想到伴随着一阵诡异的黑色迷雾，一个被粗绳五花大绑的男人直接从半空中重重地摔了出来。看清地上那人的模样后，巴塔德忍不住惊呼出声，原来被绑架的居然是他们的叔叔詹巴架。周围的随从们顿时乱成了一锅粥，急忙围上去查看情况，一边惊呼着，一边手忙脚乱地准备去叫医生。这下事情彻底闹大了，巴彦的怒火瞬间被点燃，他死死盯着眼前的人，厉声质问对方到底知不知道被绑的人是谁。看着彻底发怒的哥哥，巴塔德吓得大哭起来，拼命的想要解释，可现在这个局面又怎么是一两句话能说得清的？他指着地上被绑着的男人，差点脱口而出喊了一声叔叔，但他马上反应过来，强行改了口。他大声指控说是这个男人绑架了自己，